那个曾明忠委员，祝你生日快乐！好，快点话，哎呀，啊，谢谢院长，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好，大家要买一块蛋糕啊！好，今天中我们中午不休息，就唱生日快乐歌啊！报告院长，现在财政不好，恐怕免了，免了。不啦，那是改，那财政这不是他们的，是那改出来。不啦，我这么是安尼啦哦，因为我们今天就是要省两个委员会啦。那我们中午不休息啊，纵然省完就休息啦，你知道我意思不？啊你中午没有休息，你省到晚上十点也没有意义啦。啊，所以咱是吼，就是讲今天就是两个委员会啊，这里刷就是刷，所以中岛卖休困啊，较早刷安尼啦。啊，无中岛你休困了一两点钟啊，要睡啊困未去，啊，再个谁来？啊，那路程都艰苦啊咧。哎，没了阿丽娜，三小时下班怎么会有十一小时？好，阿内阿中岛大概阿内加一个饭啊，那讲阿内哈。哎，阿那个啊，阿不休息三十分钟，我大概加饭啦，阿内好不？好啦，好啦，好，好啦。听不着还是那样啊？有啦，有你联络，有你联络。
好，那因为陈委员已经到外面再打个电话哦，那我们先从行政院开始哦。行政院啊，没紧啊，一直搞啊，一直外口遐尔。那个陈怡姐委员啊，来啊，第一底下拍电话啊，一底下拍电话啊，啊，好。我给你哦，去那个陆委会哈、哦。对。分五三表案，因为郑明忠一刚有测四个案子，对，我们都接受。好。那、哦、我们从东莞给三个案子，三个案子。没紧没紧。一三个案子跟他标过来，你还是这立场啊，你。OK。OK OK。好。OK， 来啊、我们啊、现在就从。行政院开始啊啊、哦，那我介绍一下今天议会现在在现场的啊、哦，有我们的主计长朱主计长哈、哦，行政院秘书长啊啊、卓荣泰卓秘书长啊啊这里、个，财政部哈、啊，不是行政院的主计哦，主计主计哦，好啊，进来的也不像哈、哦，好。那我们现在就开始行政院的版本了。大家哈、哦，要拿这个1月22号的哦，我们有把新的，哈、哦，这个新的党团的提案，那个德务秀有策案有新进来的啊、哦，要看这个1月22号这一本哦哈，好、哦，1月22号这一本有新的啊、哦，好、哦，那我们等一下到亲民党的部分，我们就先保留了哈、哦，因为会点会怕完了哈。哦来第一个啊、哦，第一个啊、第一案啊、哦，二之一啊、哦、一啊，我们看第一案是赖世宝，我们这个就保留了哈、哦，啊5.2这个啊、哦、保留，第二个是惠宏泰委员这个也保留了啊、哦，然后第三案来说明一下，你有多次。那个谁通案 啊这个通案啊、哦嗯、这是通案哎、欸、你们要注意一下通案啊、哦、来通案就通案、啊、这个是出国费用出国旅游哎那个是通案啊、哦、然后第四案改为主决议啊、哦、改为主决议啦啊、哦、这个改为主决议行政这边有没有问题可以啊、哦、好主决议有没有拿出来？后面，就在四后面，后面四之一啊。院长，现在案子案有都不用念吗？我觉得不对吧，要念吧。不，啊这来看一下，啊这拢足简单的呀。通案的通案，通案。没关系啦，我们这样子啦。院长，大方向速度不要念那么快，让我眼睛稍微有机会晃一下，不听不听。这样子啦，没关系，我尊重啦。那个数字还是念一下会比较好，什么科目什么数字。通案就通案的门点嘛。什么通案？来，阿伯通案嘛，念一下，不要紧啦，好来。对。好来，没关系，来。通案来，来第五案来。通案那个谁？通案嘛。第五案说明一下。改为主决议，啊，内容是什么？要求行政院督促原住民族委员会规划108年度原住民民族传统领域土地划设政策，应落实经费及充实人力。宣读完毕。好，这个改主决议了，哈。好。那第六案，第六案改主决议，请看第六之一的二分之二。对。行政院就以108年度禁伐补偿金额预算，应编列于行政院或由行政院拨交原住民族委员会，全数以公务预算编列，或编列于执行机关农业委员会林务局，并就原住民族综合发展基金代垫禁伐补偿金量27亿元，以108年度拨还于原住民族综合发展基金。宣读完毕。好，可以吗？这个改主决议可以哈。等一下，这个有问题哦。等一下，好 ，OK。来第七案，中泰啊。秘书长，这个可以吗？这个要看一下。建议案，啊，建议案是吧？那改为主决议啦。好了，那行政院你们自己看啦啊、哦，可以就可以了啊、哦。好，来第七案主决议提案要求，本项经费通过后一个月内，行政院应依据各委员总咨询本院公报记录，如列承诺事项，总咨询结束后，与各委员洽商研议情形书面报告，及未来就总咨询事项后续追踪管考制度凝聚专报告送交本院各委员会，并择期就总咨询承诺及委员书面资料处理控管机制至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专案报告。宣读完毕。好、啊、这个有没有问题？报告院长，各位委员，我们有修正文字，我们现在请同仁画
好，来修正文字，好，来来。来，好，你先读一下修正文字。修正文字，本项经费通过后一个月内，请国家发展委员会检讨院长承诺事项之追踪管考制度，并拟具书面报告送交立法院各委员宣读完毕。好，这样好不好？啊，好，好，国发会是追踪追管考单位嘛，你叫行政院来报告，他也还是一样叫国发会来，应该是国发会才对啦。你那个。那个改的文字在哪里啊？在这里，在这里。啊，独立不能印出来啊！啊，都印了，都不来啊。刚刚给我们的。主席，我想请教一下说，因为他是写行政院，那能不能行政院会同还是？不，行政院就是会同总统府啦。行政院就是交国发会啊。哦哎，一样的。行政院没有人来报告这个，他们管考单位就像我们的。一般的县市就是那个管考科一样，他们在负责预算的追踪，是国发会，好，也好，那这个就修正通过主决议了啊。好，来第八案，第八案，冻结消耗品非消耗品部分经费10万元，向立法院内政委员会提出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宣读完毕。啊，这个10万块啦，就是冻结消耗品、非消耗品部分经费10万。这个是吧？啊，这个总经费多少？好了，我看10万块。这个报告院长、各位委员，这个好像那一天谈有同意。同案。同意那个提案了，同意提案。哈？你们同意了，10万块，它是10万块而已啦。啊。但好好，那就同意了，通过了，不是说就通过了。十万块要吗？十万块做完，顺便报完一点。好，来，来第九案。一般行政项下物品，首长宿舍各类物品费等38万元，全数删除，宣读完毕。有撤案吧？没有撤案哦。完成完成，这一起上。为什么？一般行政，一般行。我在河南，你不河南，那所长宿舍，你车上所长宿舍谁要管理？没有，还是这个哈啊，节约也不能全部都删呐。妈，你说删多少？不要了，不要这个东西。这太奇怪了，这三十八万块，各类物品费，哎，人客比如讲，人客若去买这卫生纸啊，买啥，这有这物品费，啊，你甲抬这。这没意义啦。行政院一共有12户的宿舍，植物宿舍，只编列这个38万。安尼一户才3万多而已。这我看唔通啦，唔忙太济啦。太济无意义啦。你若也是无迄个8000块买啦，3万可以啦。好啊，你讲就好啦。是我们我还8万，还有8000哈。买了，买了。好啦，我看可以啊，我看买了，哎，在。啊，不好，安尼啦，无开，开10%啦，3万就好啦。好啦，安尼开3万啦，好不好？报告院长、各位委员，我们这个在100年度就已经编50万了。哦，啊，你免定改，你已经减去啊。啊，后来我们一直减到现在只有38万啦，所以我们在100年度曾经就编到50万。无啦，这无意义啦，太无意义啦，好，我们就给他就撤案啦。哎，拜托，那就是民进党删的啦。是一样。哈？哎，啊，我是感觉讲去年。民进党迄阵得当三分，即嘛啊，五十加开加剩38啊，还是可以删啊，还是一样可以删啊，对啊，因为这种东西本来也节约就节约啊，不然就3万了，3万块了，给他们。对，报应啊，各位，因为你如果能删，万一有哪一个房屋群有一个要稍微有一点差异要流入，就预算法就不能流用。安尼袂紧啦，哎，就讲到为着，我咧讲，伊若不得已吼。你以前咧讲的时阵，平静搁较大声。无啦，好啦，算了啦，恳切而已。无啦，拜托黄委员啦，这那个38万你要。好啦，这样啦，啊，你哎，谢谢，你不送给周龙泰生日礼物啦。好啦，好啦，这样啦，好啦，好啦，哎，38万，这样啦，好啦。卖为着3万块啦，嘿啦。来第十案啦，好啦，第十案。劳务服务经费76万元，全数删除，宣读完毕。这什么用的？报告院长、各位委员，我们这个是两个那个派遣人力，一个是负责电脑作业，一个是负责资料处理的。啊，这个已经多年来都已经有聘雇这个人力了，是不是？对，哎、啊。欸
其实、哦、是派遣人力的。啊，你听黄委员讲的。其实我们大概好几年来都是一直在要求，我们认为第一个不应该有派遣人力，第二个不应该用的临时人员。大概民进党在野的时候也是这样要求。好，那今天我个人还是认为说，本来就不应该胡编的东西，不应该用派遣人力的。我们本来就反对派遣人力，那本来就应该要删了、啊。派遣人力是另外一个议题啦，啊，总量有管制嘛，哈、哦，那、啊、越来越少就好了。没有，那你像这个，去年编多少？这个科目，然后一样啊。我们去年也一样，这是人事会了。我们都一样要求他们说，不可以用派遣人力，不是、啊，不可以用人力，不是要整个来讲啦。啊，帮院长跟郭委员报告哈，我们这几年来，我们的那个联络是逐年递减的。像我们下年度，我们驾驶两个人，初阶不补也都减掉了。然后临时人员，我们也初阶不补。啊，所以我们这两个是一个算是基本年龄，已经多年来是都是这样顾，是不是能够同意让我们这几年都是精简的？报告委员，我们很多的编制内的人员，技工啊、司机等等，都是预缺就不补了，预缺就不补了，已经很多年了，对，所以、這個、本来以从以前到现在，我们都是这样要求的，是是，我们一直遵循这样的一個。你如果说这个还要当你的生日礼物、啊，那、這個、没有这个勉强、啊，这个不能。报告委员，报告委员，你这样哈，万一这两个人失业哈，这样对你也不好了，要不要就是说附带预缺不补啦？预缺不补。钟委员，你不可以这样子讲话，因为我们多年来就是一直要求这样。是啊，还是说预缺不补嘛？预缺不补就不会造成说，啊、因为我们要他删除那。对，这样子好不好？改，你们我们改主决议来检讨这一个人事啦。如果嘛，我讲完了嘛，我先讲啊。如果有必要用，就编正式人员啦。我了解，了解。好，你知道我意思不？有必，那你每一年都用临时，如果有必要，你就编正式人员啦。好，啊，今年都没付啊，今年都正过啊，啊，你好唔好？用一个主决议来。请他们检讨这个人事案、啊。请他们写一个主决议出来。好不好？可以啊。为了快写个主决议，那个是我写。我检讨你，你要主决议谈整个派遣人力的问题。我跟你讲，你现在不写的话，明年同样的我们同样问题，我们现在还是在这里检讨。公道睡着了。跟院长报告，跟委员报告，这两位一位是电脑的专业啦，另外一位是负责文书跟礼宾的接待，都通常这样的工作没有办法。即刻找到这个专业上能够符合的人，所以他是沿用过去几年来说、哦。我知了，这个大概都是有需要像我们的外宾来，我们就请他当欢礼啊，那以及电脑的处理。那个我觉得如果是这么重要，不管是电脑还是外宾，那历年来都是需要的，那为什么不能变成我们的正式人员？但是我们大概都用 part time。我们提案，我觉得改组决议没有过分，是你可以去研拟看看。研拟看看，是正式人员。总严格法控制的这里安年了。对啦，那你为这七十六万两个人，我们也是重视我们的人力，也不能说。那就做个组决议，这个可以谈得很清楚的嘛，也不能说每一次都用、這個，每条都这样搞，要搞到什么时候？那个院长也不是每一个人都是都一直每年都用临时人员啦。如果很重要的话，考量一下是否能用成正职人员。这个上个礼拜就谈过这个问题，这个礼拜再来扫一次。我们这个总共3000多万要怎么弄？什么时候？报告院长，这小76万是。我们那个派遣人力那个行政院人事总处有总控各机关的人力，就是说你只能够少不能增加，就是派遣人力。这个本来就是多年来都是这样子，总控的概念都是一直在这样子。多年来我们整个因为我们的人事预算太高，所以我们几年来就一直在检讨人事的预算必须要降下来。这导位嘛，拢要赶快嘛，拜托了。这样，这个是以。一定需要了的，哎、欸，没有办法，这一年来都是这样嘛。沿用过去已经信用的这个派遣人员，而且他们的专业上无法在短时间来处理，但是我们来对他们的工作来加以更多的一个冻结，那就花不出去了。我想哈，因为院长，因为我们多年来一直希望我们整个的行政体系，包括这些人事会能够减少，所以才会有总言而谎。那但是这一年来，我们自己平心而论，我们增加了多少机关，用了多少新的人？我想打点卖点家哈，睁眼说瞎话，大概有太多的，他们都是有什么法人什么法人，弄了一大堆人事进来。好，那我们以前就要求说，
包括一缺不补等等，这些都是相对要求的。包括民进党在野的时候也是这样要求。好，那你今天我们写一个主决议，我觉得也不过分。我不反对主决议，我讲主决议要整个大面向来写。七十八，你想写主决议，像三十八，你想写主决议。你这个你的观念，你这个观念我可以接受。然后人事总人总总总出来的时候，我们再来处理这个问题，好不好？总而言之，把问题当中历年来我们怎么人员怎么一切不补，把那个制度再问一次，只要不行的话，你再写一个主决议也没有关系啊。你看我们，今天假解没有关系，我们等一下在人事总处那边写、哦、可以，我但是相对的哈，相对的就是说，我们在人事下没有关系，整个大因为我们一直在要求，而且能力的问题这一年来，你看我们自己平心而论，我们通过多少案，增加多少人事，对不对？这拢爱检讨的代志嘛，这拢总爱。不要紧，嘿，来检讨，大家面面对不要紧。啊，香港是安怎？大家好好讲不要紧。院长，因为长期我们在劳动部，我们都在检讨。现在之所以整体台湾低薪的问题，其实就是派遣的问题。那政府如果第一自己不瘦身，政府组织精简瘦身也是长期政府的政策。那我们人我们相对的又用人力派遣去补足这些事，你说有一些单位是情有可原，我们都可以谅解。但是长期政策来说，我觉得人力派遣其实是很大的问题。如果政府不能自己去以身作则，你怎么去要求民间？这就是整体台湾低薪的问题所在。所以我倒是同意刚才院长的说法，就是说我们看看主决议怎么来要求。对的，因为我长期只要求劳动部没有异议。对的。我参与只要从劳动部。那个秘书长，这个每年都在降了。我们把政策书记长出来看，那我们等人事长来的时候，我们再看。可以可以，我也支持柯总召的说法。好，我这样子，因为我们要等人事总处来，再回头又拿这一案，再给掉时间的啦。所有的案相列是一起讨论这个啦啊、哦。可以啊。我们保留。不是啦，我讲啦，我用啦。这个因为这个是人事会，而且现在已经一月份，可能跟人家都已经签约了、哦、所以这个经费跟他保留了，跟他通过了。但是这个未来要不要正职正式的编制，你们要做一个主决议的检讨啦。好、哦，这个这样啊，如果因为搞不好他是为了，就是说像我们都是临时再请一两个人来当翻译，好、哦、啊，有时候要那个电脑要临时哦，也都是有了，不能够用变成，因为正式的员额，平常讲还是比较会浪费，就是比，因为他不一定是全职嘛，哦啊，所以我们请他也会比较浪费钱呐、啊，哦，所以。啊，他是全职嘛？两个人嘛，两个都全职 嘛。那你们就考虑要不要哈？你们就检讨一下，要不要就是正职任用了哈？不要用所谓的临时员，你正职任用今天也不会被编这个预算嘛？你反而预算轻松、啊。谢谢院长，我们会跟请人事总处跟我们人事处再来研究怎么样检讨这个，以后把它纳入。好了，你们就写一个啊，这个就啊、哦，不是啦，这个就啊撤案啦、哦、啊，但是改组决议啦，撤案改，你刚才讲撤案改组决议啦，还是必须要把，并不是说我们现在要求他在那个总员额增加两个人哦，并不是这样。好啦，就对人事总体做一个检讨啦，要给他正职一下总员额，不能增加到现在，我想外界都在讲，我们整个人事经费是太高的。好，所以我们怎么样把这个部分要剪下来？我们本来就应该要做的。好啦，啊，这里请我通过啊，你叫您下届主决议啦。对啦，人事总算一并处理啦。好，然后有一个单位这样做主决议的，十一来。院长，这一笔预算先保留一下，反正他们要写主决议。我们的问题还是要去凸显，就是说你现在长期有这两个人力的需求，其实各部会有类似这样的状况，其实非常多。就是说你长期有这两个人这三个人需求，但是你把它变成约聘雇，你要不你就把它正式把它纳入组织的编制。纳为正式的、啊，他要考试。柯总知道我的意思是把问题点出来，但是这些现象其实是政府要改进的。柯总知道这些问题是行政部门要解决，不是你我们只是把问题点出来，他们要如何改进。
不然。那看主决议怎么去做修正，先保留一下。那主决议写好，我们到时候第二轮还会再进来嘛？没关系，这样子好不好？我是建议讲，伊这个人事会这个两个人都已经签约了，咱这个建议好过。啊，但是的主决看到大家满意再通过了，应该已算在主决议了。对对对，我的意思就是这样。这个预算我们不删，对，预算我们不删，那就保留一下。我看完主决议就整个就通过，好不好？我看到主决议怎么写。原则上我们先主决议是讲创新的，不是一个一个来主决议。我知道了，七十万元一个主决议，三十万一个主决议，已经跟你说明了，你要不听，然后要主决议。柯总召，我怎么没有听呢？我刚刚也支持您跟院长的说法，我只是认为主决议。行政院要整体类似像这样子的状况，他到底要怎么处理？对整体，那你奶都随便先扣一个帽子给人家，我们都很理性的在讨论这些问题也事实上是长期行政院的问题，当然过去也有，现在也有，但是这是政府要解决的问题，这是预算提出来，我们大家好好讨论的方法跟方式，大家不是来这边吵架的啦。这里好。这个原则上就撤案，但改整体人事结构的主决议了，哈，好不好？哈，来看，当然，因为一定会让你们满意哈。看完才有撤案的问题。当然，好了，没有看完就没有撤案的问题。十一案撤案来，十二案来。我怎么知道公文他客气也很好啊？没改天呐。十二案来，第十二案，施政及法政业务简列400万元宣读完毕。施政及法制业务400万元，那个怡姐委员，因为这个地方有几个问题想要请秘书长跟秘书长厘清一下了哈。因为第一个部分就是由于这个修缮费用，当时哦，你们发言人徐国勇他那时候一直说是建研所在补助的十二案呢、啊。我不针对提问，但是行政院这个我觉得要说明清楚，因为你们上个礼拜副秘书长有来，就是有来说明哦。但我觉得这个是相关的，所以上个礼拜有沟通过，就是说基本上还是希望你们能够厘清清楚哦。因为当时徐国勇一直是说这是建研所补助的哦。那上个礼拜副秘书长有说他未来要用地预备金，不是要用建研所的补助经费，所以我现在想跟你确认，就是说。是不是就确定这一笔首长的官邸修缮经费确定不会用到建研所给的补助经费？第一个确定吗？好，为什么因为当时哦，既然确定是用地预备金要去因应的话哦，因为当时徐国勇一直说他是要用他是没有违反预算法的，好，而且他自己还说是我们不懂预算法，所以呢，我觉得这个部分。我们是要要求发言人要公开道歉，因为你第一个你没有搞清楚状况，然后你就先这样子一个说法，让人家外界感觉你们就是在说谎嘛。好，那所以这个部分我希望说秘书长在这边应该也要给个正确的回应，然后因为毕竟这是社会大众，你还是要交代清楚这笔钱未来是要怎么支付哦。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在1月17号的时候呢，我们有收到。行政院正式的函复公文哦，他有说院长的官邸修缮费用来自建研所，就是107年度建筑节能与绿厅舍改善补助计划，这是他回复我的，因为我发文问他嘛，而且当时他是口头回复，还要我正式发函，他才要回函给我。那我想请问一下，因为他当时回复1月17号的回复是这样子，那这份公文看来会不会是伪造文书？这个你要厘清清楚哦。好，第二个部分，就像我说的，到底是你们现在是你们口头说的算，还是你们函复的公文说的算？因为如果你现在要确定改用地预备金，那你要不要再发一个更正的公文给我们？好，这个部分就是等一下秘书长我觉得都要理清清楚了。好，怡姐委员，现在我们在十二案是这个是有关的，有关哦，这个不是劳动部的吗？这个我们要问清楚，不然的话就是如果这个不理清清楚，秘书长全部就是内政的预算全部都保留。好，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而且这个应该上礼拜柯总召我看你的面子都沟通过啊，对不？所以这个厘清清楚是应该的，因为当时徐国勇的话讲得很大。好，不是啦，他现在讲整体亲民党的提案、啊，这个问题理清楚他们的提案就可以，我们就可以来讨论嘛。那如果说这个基本，因为当时徐国勇话讲得很大声呐、啊，
好，那另外一个部分，就说另外经费来源从建所补助的，如果改成第一个改成低预备金，到底为什么要改成用低预备金来支付？你这个转折的原因是什么？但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比较好奇的，就说你们就是这个钱都还没有确定到底要从哪里来，就可以先做发包的这个工程，那到底有没有符合行政程序？这是另外一个。好，再来，因为我们当时看那个建研所的补助是727万，那你后来决标是717万嘛，还716万？哦，那现在到底要你要花多少钱去修缮？因为你不同的内容、不同的标的物，为什么你发包的预算刚好又是726万？如果你低预备金也是用726万的话，那你标的物不同，内容也不同，那到底是怎么样？因为这是不同的建筑物，修缮内容也不一样。那你怎么样刚好可以抓到预算是刚刚好的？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说经费是怎么估的，好、哦，这个秘书长你要好好的说明清楚啦哦。那另外一个，你们采限制性招标，那我不知道对于你们招标工程的这个厂商有没有去过滤？好、哦，为什么？有一家厂商百匠屋瓦成立不到一年就得标了。那刚刚呢，其实秘书处的处长早上有来沟通，他说这个是你们多方打听才找到的厂商。那秘书长，这个我想要拜托你，是不是先去查一下这个厂商，要不要去彻查一下到底这个发包的过程厂商你是怎么找的？哦，为什么我还特别去调你们的这个标案的这个资料，这个厂商电话打过去是空号啊。这个标案名称是行政院首长植物宿舍 A 栋屋顶隔热改善工程采购案。好，这是最扯的是，这个第一个，这个成立不到一年公司，他怎么去承包这个工程？第二个，我打去，因为我想要打去问一下他的内容，打去是空号04238092030，我打了 N 次，都是空号。那我想请问一下，如果到最后工程出问题的时候，谁要来负责？好，我觉得提出这几个问题都非常的合理啊，所以是不是请秘书长可以针对刚刚那几个问题先给予回复一下？好，我想那个刚才这个陈怡杰委员所提的这个很重要，大家都在关心。那我们那个国民党团在三社之一也同样 有一个案子在这里，好，也是针对哈。兵案处理啊。我没有，现在要并案讨论嘛，因为当时徐光友三十二之一啊，我没有并案讨论呐。好，可以吗？我想这个部分哈，那个外界对行政院长是否来说明？等一下，外界对院长哈，就一并讨论，一并讨论，因为当时有1200，我把它讲完好吗？1242万，那是挪用哦，它是挪用。内政部的建筑研究所补助行政院汰换这些等等等等，而且徐国勇他讲说他对这个预算法第54条是没有问题的。那所以我们国民党团有三社之一一个案子在这里，那同时我在32案也是在这个部分其实也做了一些讨论，所以我们认为说行政院的这个发言人徐国勇，他现在还包括他还是政务委员，如果他对整个预算法当中都这么认知都有那么大的错误的话，我们认为还是必须要道歉的。如果他不道歉的话，我觉得这个案子来请秘书长回应了。好，来，谢谢。我尝试可能顺序有点跳了哈。第一个就是今天我们也知道大家都会关心这个问题，那我们已经正式的今天用在网站上发布新闻的方式，我们这个内容容许我念一下。金华植物宿舍在102年间缴回国有财产署，并在104年由经济部改为社企聚落与清创基地，直到去年106年七月再由行政院收回，就是拨用为行政院的植物宿舍。那鉴于金华宿舍自民国91年以来整修以来都未再经过进行的修缮，空调设施老旧，超过使用年限。屋瓦有多处的重大破损、漏水情况严重，急需进行老旧空调主机汰换及屋顶修缮工程，相关经费全数由本院107年度营建工程一般行政及第一预备金等项下筹应，未免外界的误会，特此说明。我们不希望不要引起误会。那之前是的，我们曾经在整个这个。如何来解决这样一个老旧的宿舍的维修的状况底下，
曾经跟内政部有一个研商，就是要配合政府推动能源效率提升及绿建筑改造的政策。我们依照内政部建筑研究所它的建筑节能与绿厅舍改善补助计划，我们有向内政部并行政院本建筑物的行政院本部的建筑物跟这个厅舍，我们一并向内政部提出申请，这是有的。但是内政部在1月11号，他有一个文，我们到后来才听到，才收到的。这个文是1月11号，内政部只核准了院本部 A B 栋的那个补助案，他对于这个部分他并没有补助，他并没有同意补助，所以我们就回归来由107年度行政院的营建及其他修缮以及地预备金来做支应。所以由此可见，我们跟内政部是依法提出一个申请补助案，但内政部建筑研究所他没有核准，我们也没有做任何对他另外的要求，我们就回到院本部的经费来做这样。那答复给陈义杰委员的那个时候是内政部那个文我们还没有收到，所以我们就告诉陈义杰委员说，我们向内政部提出的申请，那不够的部分我们再由我们自己的预算来做申请。那之后内政部的那个函来了，我们收到了，我在上礼拜四已经指示我们的秘书处重新发文给陈义杰委员，那或许还没有文还没有到，那这个部分向陈委员表示不好意思，因为这个时间刚好有这个时间上的落差，这是另外一个说明。所以预算的部分就是诚如我们今天在对外说明的部分一样的，就是由我们的107年度营建工程一般行政及预备金低预备金来支应。那刚刚陈义杰委员有提到这个电话的问题，其实我们平常秘书等一下可以说明一下，跟这个所谓百匠屋瓦的联系都是很正常的。那么他这个电话也许可以等一下再提供给陈义杰委员，如果你有需要再询问他的话。那么这是一个百匠工程，他在这个我们限制性招标的这个过程里面是经过多方的去访查，那么也他有提出这些实际的作为，那这个负责人也是多年的一个经验，所以我们在采用他，这是一个整个决定用百匠屋瓦这家厂商的一个过程，做以上的报告。这个我补充，因为听完秘书长的厘清啊，有几个部分其实我听了我觉得跟此地无银三百两。第一个，你的预算位还没核定，也还没有确认是说要从哪里去支付，其实你们就先行发包。的确，你是先行发包的，所以才会，你也没有回答我说你726万是不同的标的物、不同的建筑物跟修缮的区域，为什么发包的金额会是相同的？哦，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你说1月11号内政部发文给行政院，但是1月17号。内政部才回函给我们，所以基本上是你们先知道的，不是我们先知道。所以是他的公文的日期，来到我们这边还有几天的落实，我们这个发文是我收到是1月17啊，但是如果六天的时间还要公文，这个六天的时间性其实是很长的一个时间性了。1月11号是所以营建所发出的公文，但我们这边有几天的落差。然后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我有去调你们105那个建筑减送107年建筑节能与绿厅舍改善补助计划这个申请表的资料，当时你们去申请的这个资料，其实105年12月15号是送件的最后一天。好，这个你可以自己去调。其实当时你们申请的内容，哦。就是改善的单位就是西栋大楼，改善建筑物的住址是北中正区北平东路2号，其实是在你们行政院105年12月15号最后一天 deadline 送件的。哦，那你当时的内容是我讲的是不一样的嘛？是西栋大楼，你后来的确是有去更正，但是更正的后来是 A B 栋的大楼。哦，有关就是要改善耗能及室内空气品质不理想等等这些问题，就是你刚刚所念的新闻稿那些内容。所以基本上这一些佐证资料其实都非常明确，当时你们发言人其实就如果他要嘛就是他没有经过思考没去调资料就去发言嘛，如果他有去调这资料出来，其实很明显就第一时间就是说谎，第二时间就认为委员们都不懂什么叫预算法，只有他最懂。其实这都是自打嘴巴，因为这些资料我相信秘书长就是你自己应该看过。所以针对于就是刚我所提出来的另外这两个问题，就是说你的建筑内容物也不同，然后发包的就是这个修缮的标的也都不同，你到底怎么预估这个部分的？哦，
那还有就是所谓发文的这个日期的部分。那我觉得因为这个东西在105年12月15号其实就已经 deadline 了，其实这个东西就已经确定了，那你后来更正也是更正到 AB 栋，所以对于徐荣勇在第一时间的发言，就是秘书长觉得他应该要怎么处理才是最适切的哦，我觉得这个态度你也是要表达出来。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说，你说这个电话联系的部分啊，哦，我觉得这是一个态度问题，因为这个是在网络上一个绝标公告，这个是大家都可以去 Google， 大家都可以公开透明的一个资料。那如果你连这个资料打去都是空号，那到底是凭什么他可以得标？就是说这个东西是应该公开被检视的东西，你怎么会替他说话说啊？反正这个电话错其实没有任何的意义，我们跟他联系是用另外的电话，那这个更此地无银三百两啊！到底什么理由他才是一年的公司就可以得标一个500万的工程？首先发言人行政院发言人绝对没有指责任何委员或者对委员，他有秘书长，他有哦，他第一时间，其实我们说真的，他第一时间不但说谎，他当时还批评赖世葆委员跟我呢是不懂预算法的，这个是他有的，这新闻资料都有的哦。好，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说秘书长就说，如果今天他是一个行政发言人的一个高度，这些话他应不应该公开道歉，还是这些话是不是他应该讲的？因为连我去调资料，如果他有用心，他去调出来资料就知道他自己不应该这样讲啊。因为我刚刚跟委员报告过，在1月17号的那个时候，我们对于我们提出向内政部建筑研究所的申请案，我们还在程序当中，内政部我们还没有接到他只核准行政院本部的这个部分。那您刚刚有提到说727万跟717万，其实这是不相关的两件事情哈，因为在建筑研究所提核准的727万，它指的就是行政院的院区的 A、B 两栋大楼，对 ，A、B 两栋大啊，刚好是金额是一样。那我们对我的问题是说，为什么金额刚好一样啊？因为修缮的东西不一样，为什么刚好金额一样啊？这个你怎么发包的啊？这个就是一种历史的巧合。那我们提出的金额七跟七七也不一样啊，提出就算金额是一样的哦，是绝标金额差10万哦，但是對、啊、行政院在11月22号确实有向内政部请求，而且内政部也同意变更整个本来的这个申请补助案的那个内容。那这里我们就写到这个植物宿舍的部分，包括屋顶的隔热改善、老旧空调主机汰换以及合计的经费等等，加起来就刚好是726万。那我们必须把726万，你去修缮官邸也刚好刚嘟嘟好的金额。移者走。工长，秘书长，采购工程这笔预算哦，其实外界都看到几个问题了，就是说，第一，我觉得就是107年度的法定预算还没有审查完成，这个项目，第一为什么会先发包？第二，有关绿建筑申请计划其实是给各基层单位去申请，那一般其实每一笔预算都非常有限，发包单位或主审单位他都应该会过滤一次，哪些单位我愿意给紧急优先要给，有指标性的要给，那才会来去排优先顺序先后。一般预算是这样的行使方式，因为有申请绿建筑，可以申请绿建筑的有哪些你要进来，我有一个审查审核单位，乱完一次之后，你有一些优先顺序，因为预算有限，所以你这笔预算发包的方式其实也难怪会让外界有很多的质疑。那它的巧合之处，我觉得你们其实在厘清的部分其实也让外界还是觉得连结不起来哦。那也许是我说明不够清楚，你可以看看，这个就是原来屋瓦毁损的状况。屋瓦一旦毁损，它整个绿能、隔热、空调都必须要全面的去更动。秘书长，这个是一个秘书长漏水的情况。你是写法律的，我来讲啊，真的不要这样。宪法或者是财政收支划分法对于补助，因为建筑研究所那个预算是补助费。补助是为了平衡发展啊，从宪法还有财政收支划分法，不是补助的原则了。补助的原则，柯总召，你要听一下嘛。总召不要这样子嘛。补助的原则，讲完嘛。我觉得那个对要修没有错。
你拿那个照片都要修没有错，但是补助的原则啦，宪法跟财政收支方法就是平衡发展。然后我们看这个内政部建筑研究所，建筑节能以力厅改善的补助计划，补助单位及选取的原则也是一样，考虑北中南地区与偏远地区之平衡发展，啊，这个很清楚。如果是属于中央机关的话，偏远地区之中央政府机关构及各级国立学校优先列入。所以他开始补助，他跟那个一般的，啊，这个委办什么不一样，啊，所以这个部分呢，你不要再去看，是该修了，但是。来，秘书长，秘书长，我觉得啦，但是预算的资用的，啊，资用的要弄好清楚了。那个李姐来，你再讲。其实我们没有人认为不应该修，哦，我们没有反对你们去修缮，但是问题是你这个钱到底怎么用才是合情合理，没有违反预算法的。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像郑委员所说的，其实原来建研所的这个是要。补助所谓的就是平衡你的偏乡地区，譬如说北中南地区跟偏远地区的平衡发展，甚至是补助一些公立的国立学校，他们是优先列入。那如果你是说当时你也用这个计划去申请，后来才发现哦，这个官邸修缮时没有被纳入这个补助，那这样就更难看啦，啊，等于你们在跟这些偏乡地区跟国内的一些学校在抢这个预算。而且申请的这个预算是占总金额的，我记得还蛮高的，将近有10%。那我觉得这样不是更难看吗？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撸共撸绕苦这些，就是所以我觉得大家要理清这几个部分。那你刚刚又把那个照片拿出来说啊，这个是要修缮，没有这么刚好的事情，就是说你去修缮 A、B 栋的大楼，跟你去修缮官邸的这个里面的屋顶也好，或绿能一些节约绿能的一些设备也好，绝对不可能刚刚好，绝对不可能发包金额是一模一样。哦，那如果在不是嘛？但是这个金额，所以我觉得你不能回避，你不能回避问题嘛。我就说哪有这么刚好的事情嘛？所以真的啊，所以你对啊，所以你怎么有这么刚好的事情？所以路公路绕亏啦，江先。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真的，而且。我要在这里，我想要理解，其实行政院发言人代表的所有发言是代表你们行政院哦。好，所以我觉得今天徐国勇刚开始的态度对不对，跟他的讲出来的话是不是事切？我觉得这个院长其实你要负，秘书长其实你是要负责的哦。我再一次跟好，我们就请秘书长再回应一下，我们就回头处理第十二案来。就是有关于金华宿舍的屋顶跟冷气的这个预算。是全数由107年度的营建跟行政院的营建跟一般行政项下以及地域预备金来支应，没有用到内政部建筑研究所的相关绿能的补助，因为他没有核准。那因为他没有核准，也代表说我们没有对他强迫他去做任何他认为不需要核准的这个事项。那所谓这个金额就刚好是这样子的这个巧合，这一节不是事后去补，把它硬补出来的。所以我们也希望说我们这样的说明大家已经很清楚，就是这个钱就是这样用，那个过程是有的，那过程有它，我们也尊重它的结果。对，这个是一种。现在他们比较陈委员比较在意的就是徐国勇花园人，第一个啊，在事情还没有确定啊，就对外面就稍微说了一些可能不符合委员他们所理解的事情啊，哦，那这一方面呢，请行政拿回去稍微做一些了解了，好不好？好，那我们还是回归了，还是好。院长，我们现在不是在审107年度的预算吗？重点是我们现在不是很认真的在讨论107年度的预算，怎么预算还没三读，下面表决都还没有谈定，怎么会先开始发包了呢？而且那个金委还是限制性发包，哎，来那个谁来？金委的巧合，难道外界幸福吗？陈杰委员，我补充一点说明啦。你刚才有讲到那个承包商哦，你说电话打不通，我刚就你们在讲话的时候上网去找了，那他有很多分公司，
台南那边零三哈零六了哈二零五开头那个打得通，而且他电话接起来就念他公司。不是委员，我想跟你讲，你的绝票公告这个东西是放在网络上的。如果大家再来吵这个，大家如果都来吵这个，这是越吵越难看呐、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态度上的一个问题啦。空壳公司，所以好，所以我觉得未来他要怎么监督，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请他要厘清的。我们是认为要讲清楚了哈。刚刚运鹏他讲的是说要回应百将到底是不是空壳公司，他只是做一个说明，才不会让人家误解，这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刚刚如同秘书长所讲的，这一笔预算绝对没有去运用到内政部建筑研究所所谓的节约绿能的相关经费，并没有去排挤到其他所谓的偏乡的学校或者是公务机关行政中心等等的单位的一个节能绿能的一个经费。我觉得这个要讲清楚，这个是用我们自己107年度的行政院自己内部的本预算，那这个东西才不会被误解。我觉得这两点一定要讲清楚，以正视听啊，才不会被误解。那至于说为什么在我们107年度的这个总预算还没有通过，现在就在发包，我想秘书长也要再讲清楚，因为这个不是新兴计划，这个是在本预算里面的延续性的计划，而且我们的这个官邸本来就有修缮的急迫性跟必要性跟需要性，而这个在一般的政务的推展里面，或者是在一般行政机关的公务机关的修缮的预算执行里面，本来就是年度经常性的一个延续性的计划，我这个请秘书长再讲清楚为什么，好不好？好，来，等等，这个我没有。那个郑委员，我刚刚因为你讲，我去查了一下，他的公司是叫百匠屋瓦，你找的是百匠工程哦，黑博港哦。他的官方网站上没有，所以我觉得，不然的话，你绝标公告就要写百匠工程。好，这个等一下，请预算的问题，我们那个请主计啊，对了，讲原则啦，针对我来处理好不好？我来处理好不好？黑龙，没有院长，我觉得这件事情还是要厘清。对了，我现在列雷建当时就是预算年度还没到，延续性计划本来就可以自用啊。延续性计划也要按照时程来嘛，不然我们干嘛审预算呢？黑的，不是现在医院都关店关门吗？没啦，你拿那灰，我都不在。院长，我那不是那灰，我觉得事情要讲道理，要把它讲清楚。现在就是在让主机单位说明一下。对，我现在就是在处理了啊。第一点啊，刚才有提到有没有用到内政部啊建筑中心的预算，现在是没有嘛？有哦，这一点，好，那没有这个就讲清楚，大家就理解嘛。那第二点，委员的质疑就是今年度的预算还没有通过，你怎么可以发包？好，来，这个就请主计来说明。如果他们哈、哦，这个法律规定是什么啊？如果有错，你们当然就要去检讨啊。如果没有错，也要说明清楚啊。来，报告院长，各位委员。那一般来讲，各机关在预算没有通过之前先行发包，这个是常有的事情啊。但是他一定会在这个合约，他一定会想说啊，如果将来预算不通过，他也会有一些政府采购法的一些要赔偿业者所受的损失哈、哦，会有这样的一个概念。那另外就是说，我们早一点发包的话，那我们一月份开始，我的经费虽然立法院还没有通过，我就可以适用54条的规定，因为我们编的预算是一般行政里面是每年都有编这样的一个经费，我就可以用这样的钱去用。那我们现在不可能说106年度招标会用提早用107年度的预算。那我现在查的我们的预算里面有用一笔106年度有9万多，就是说它拆除下来的东西废弃物的处理。那个9万多，我们是用106年度一般行政的预算，这个是我想大概预算没有通过前先行发包，那个各机关都是常有的，他都是争取以后年度开始就可以开始做哦，这个都会有，每个机关都有这种状况了。对，这个我可以那个各位委员，我可以证明，对啦，我们县政府也是因为上面的预算还没有核准。那我们就花包啊，花包如果上面没有准，就县政府自己要编列预算来支付，还是一样有啦啊、哦、啊，这个只要不违法，只要不违法啊、哦，程序上它是
是可以的，不然这个你们可以去查一下，没有关系的啊。那这样子啦，我们回归第十二案，怡姐委员。第十案，那我们要那是不是就是第一个就徐公有的问题了哈？看秘书长你到底要怎么处理的哈？因为如果啊，国勇发言人如果在对当时不了解，然后就有讲一些话，那就你就跟委员质疑一下嘛。那第二个不是、我觉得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其实我想跟秘书长报告一下，其实你当时发包的时候是十二月十八号就发包了，106年十二月十八号，其实当时应该就是建元所的钱。其实当时你这个你去查清楚，好、哦，这个我觉得这个要厘清清楚。好啦，当时已经就是采决标的时候，就716万决标的时候，这个当时好、哦、的那个状况，我觉得这个是太多，因为当时你就违反预算法了嘛。如果你是用这样子一个做法，所以我觉得你要自己去厘清清楚。好，哦、这第二个不、啊，第三个就是说我还是要求说你这个就是发包这500万的工程的这个厂商哦。是怎么决定给这个厂商招标的？让他得标的哦，这个部分哦，而且他是限制性招标，把左附的一些内容还是要左附给我们，好，好不好？那就请行政院针对这三点，好、哦，你们有人去跟他做一个说明，好，好，那第十二案这样我们就撤案怎么样？保留一下吧，保留一下吧，因为我们不是啦，这个是亲民党的案子啊。好了，你带一并保留。我们有32，好，我们有32之一了。好，好，资料给我们再来一次资料，资料给我们的时候，我们再来撤案呐、啊，不然我们怎么知道他会耍我们？好，那我們院长，我要不要把32之一我要调的资料一并跟他？第十案是，但是第十案是劳动部的呢，这个跟这个是先让他这个撤案好不好？啊，到你那个建筑中心。跟那个国民党的建研所这边，我们再保留嘛。好，不要卖臭杀无辜啦！你即马一案啊，几百，好唔好？你即案先互撤案啊，你告迄个案的时再并案，他们反正他们也要资料。好，那就十案先保留。来13案。好。院长，这就有关施政跟法治的作业，针对劳基法。上一次在公告的过程当中没有达到法定一定的日期，我想我有关注到这个案子，各党团其实都有提出很多的意见哦。公告日期达到一定的天数，事实上特别是这么重大的法案，我们都觉得这是理所当然，法定也应该要这么做。那当时经过什么样的原因，必须把公告的日期缩短？我觉得行政院要说明清楚，特别是劳基法是民进党上任之后第二次的修法，为什么急于这么匆促，连公告的时间都没有办法等？如果说因为时间的问题，那为什么不在当时公告的日期？你照理说你应该要再更提早。行政院如果有这个决心，打算好好修劳基法，当时的版本。就应该公告的时间更早，然后让公告的时间足够。现在整体行政院让外界的观感是，你们不断的在创造或在违反很多相关的法令，这是让整个劳基法在修法的过程当中让外界质疑最多的地方。一般法令不是一定要满公告期间吗？哪一个？劳基法修法。当然。劳基法重不重要？如果说是一个紧急的一个事件，也就算了。秘书长说明一下啦。跟委员报告，我想委员所关心的是，在过去一年多的时间以来，两次的这个对劳基法的修正。实际上，在前一次第一次的修正当中，当时行政院邀请了全国性、地区性的工会，举行了跟劳工团体举行了很多场次的这个说明会。我想这个大家都应该记得的。那也是希望说能够落实到。这个周休二日这个原则，所以那个时候的时间是有的，是有经过这么长的一个公说明会的一个时间，有100个场次以上。好，那您关心的第二次的，就是这一次的修法，我想院长也在总咨询的当中一再强调，行政院会在总咨询结束的时候会提出一个行政院的看法跟版本。那我们确实也在这样的时间内，在总咨询结束之后即刻提出了一个版本，那么也是适当的就。公告上网公告了，有这个时程，有这个过程，
那也很希望，也很谢谢，大院在整个审查的过程当中能够支持整个的版本。那后来也经过跟这个立法院各党团的协商，也做了一些文字上的修正，所以这个修法的完成性，我们觉得是可以被接受的。同时，我们相信有看到社会上对整个劳基法的修法的要求跟声音是有的，那我们也希望赶快能够去符合。回应社会上共同的这个声音，让劳基法的修法能够在最快的时间内能够上路，很多的内容我们能够用新的法令的这个精神跟原则来加以实施，这个是行政院基本的看法，好不好？李委员，那这个已经说明了，有提到连整个你们相关的劳基法修法的一些主要的内容，相关的评析都送不出来吗？照理说，一部法令一年修一次，第二次修法，你应该要有相关的评析。这一次的修法的内容跟上一次不同的差异性在哪里？要有足够的资讯去说服大众。你连评析都送不出来，是在后续不断在野党大家要求之后，你才把后续的评析送上来，还有一些相关的数据，你们对外做的一些大数据，姑且不论，我认为你的大数据是有问题的。但是你如果公告的时间够，我相信主要的你每一条条文修正的内容，你应该意见都会修的，都会得到足够的咨询。这就是为什么我们都认为重要的法令，你公告的最主要目的，公告为什么要公告一定的时间？它有一定的时间，你需要得到大家的资讯跟内容吗？那你这么重要的法令有必要破坏你公告的时间点吗？我想我很清楚，公告这次还是有公告，但在公告的时间不足嘛？我现在质疑的是你公告的时间点不足嘛？你跟我讲话顾啊，这条哈劳基法修完了，这次劳基法修完以后，你们这个有一些语气要让人有疑问，天王星卖个台球话语传，再等龙我要讲不要紧，这边南京卖已经十点四十六个。我们今天要把这个一组全部走完，这个很清楚，没有一个我们现在哪一个法令规定说要公告多久，没有，这个是每条商会建议我们的嘛，说啊你们要公告一个月两个月，这是这种国家走，这种国家自己立法辞呈嘛。那赖院长上来等他以后进到立法院总执行，九月八号上来以后进来立法院总执行，朝委立委都叫他爱修啊，这样修得够意见啊，那过去我们都不讲了，所以这个过程大家都很清楚，你上面所事要平息等等，在整个过程中上来，劳基法终究这个修法已经结束了，好坏各党必须承担。我们今天来回到我们的预算，好吧？不，一条个卡，一条又两个劳基法，一条两个，那自以为永远走弄不完。院长，柯总统，我们预算实质审查，今天是朝野协商。我们能撤的改成主决议的，我们经过沟通，我们都尊重。但是面临到我们觉得整体行政院各部会施政上面有问题、有疑虑的，这就是我们大家拿出来讨论的目的。不要说大事化小，小事化无，头过身就过。那这样子好好监督，这跟其实预算数不多，我们只希望提出这笔预算。让各部会、让外界看到行政院的问题，你要改进嘛？这里这样子啦，哈，他的预算才1100啦，啊，你跟他删500万，啊，冻结十，清明啊，冻结十分之一，他可能整年度会动不，就是没有办法动了。行政院每免费期要送多少法案到立法院来？院长，我想这个院长，我们这边有公文。我觉得柯总召每一次在这边胡说八道，我们很难接受。因为这个里面就讲得很清楚，各机关研拟的法律及法规命令，草案应至少公告给大家60天。讲那个60天是啊，这个写得很清楚。每条商会建议，然后您好，不是您前不是每条内部的，拜托法律啊，那个又不法律啊。这是行政院的公文，你们看清楚。那个不是法律啊。柯总召，你不要每一天在这里胡说八道。那是每条商会建议，所以。所以这个里面行政院都讲的很清楚，
那么重要的条款呢、啊？哎，要紧急条款呢、啊？行政院的公告写得这么清楚，这个是行政院的公文，而且这么重要的案子，为什么不公告六十天？这个写得很清楚啊，白纸写黑字，带点要欠蔡公共哎呀！我觉得这样子，这不是违规谈预算哦，因为这个法案的讨论，那个不是法案啊，那个办公内部的规定，这是林前院长发布的公文哦。你们不要林前院长走了，你们把林前院长所讲的公文，通通都不算数哦。院长送来法案，你们没有公告六十，这个写的六十天写的很清楚哦，白纸写黑字哦。我来，你们你把那你们全部看清楚嘛，你们排除嘛。院长各位同仁哈，不需要嘛。这个送出来，每条商委看的。现在是好啦，你们这样，民进党要的话，民进党就是说把它排除，是这样吗？好，好，谢谢院长了哈。院长，你们在讲话。我想这个立法院是立法的机构啦，其实关键还是在立法院做一些讨论。事实上，行政院把案子送到立法院来的公告时间，其实法律上并没有整个明定，所以我想这个时间点只要依合法的程序，其实都应该尽速送到立法院来讨论。然后，那立法也是立法委员这边的职责，然后，所以我是建议这个部分，因为当时在内政委员会审查，哦，我是担任招委啊，其实这些审查都没有这么多的意见，我是建议是不是如果没有不影响到他的这个运作的话，能不能这个部分就先照例让他通过了哈？那我觉得其他的部分，如果大家有意见，在其他的案子再来做处理。那如果这样，因为他预算其实并不多啦，如果每个都这样卡住，行政院的各个组会很难运作下去了哈。跟各位委员建议，第一院长，今天是朝野协商，朝野协商跟内政委员会的预算不一样。我个人这笔预算是我个人写上来的，行政院的程序。立法院归立法院，在处理法律案的时候，立法院有立法院。姑且不论，我认为整个劳基法直接没有实质审查，直接进覆二读的方式，哦，直接用这样的方式直接出委员会，我个人觉得程序是有问题的。但是行政院的程序也应该是要完备才对，更何况完成六十天的公告。还是你林权院长在任内的时候特别有要求，这么重要的法令，难道完成六十天的公告，收集完各行各界、各产业界、各劳工界的意见，难道不重要吗？今天我提这笔预算的意见，我就是要凸显这件事情。好，那大家都知道了，而且也讲这么多了啦，哦，那这个预算我们就冻结十分之一了，好不好？先冻结十分之一。那个院长，这笔我坚持要保留了，表决没有关系，我坚持要保留。保留，保留，我们保留了哈。这个案子跟前面那个陈怡姐的案子也是同样一个科目了，那后面也是同样一个科目，是时代力量党团的啊。这个来，我想哈，十四、十五、十六，哈，都是同一个科目了，哈。那为什么针对施政及法制业务下面这个哈，主要是因为他要处理的是院会及其他重要会议之召开哈，办理重大政策及法案之研审哈。那我想前面几位委员也提到哈，劳基法问题哈，啊，其实我觉得赖院长上台以后哈，有个决策的特色哈，就是说很多政策其实是院本部在发动的。那我为什么这样讲哈？这个我们第十四案这边提的是关于。2016年12月19号，院长那时候在台湾专案会议里面讲说，要内政部将区段征收审查作业程序由三阶段整并为两阶段。哦，我得要讲哈，这个我们在各部会本来都还没有听到这个事啊。好，那之前我想大家也知道，在前瞻的时候，林权院长一直提说哈，不会用区段征收，或是尽量避免使用区段征收啊。院长上来讲，不只是区段征收，而且要把程序简化，从三阶段变两阶段。我想这是一个，就是说这个政策变化好像不是部会发动的，是院里面在做的，所以我们才会对这个院会这个决策，那后来也没有继续的说明，部会也没来说明，也没有在立法院也没有讨论，所以这道理未来是不是这个方向？那第十五案我就一起报告了，十四、十五、十六。好，第十五案是关于院长在12月7号讲的，在行政院会表示哈，这个劳基法那时候已经修得如火如荼了，好，还说什么？说要全面的检视这个劳基法，哦，
所以我们那时候担心说，啊，本来一例一休是一年一休，院长十二月七号讲那句话是怎样？劳基法在修吗？哦，因为院长那时候讲的是什么？需要一部真正先进、符合时代需求的劳基法。啊，这个政策是怎样？是我们刚修完的不够，还要今年年底要再修吗？我想今年是107，好，所以这个方向我们也觉得说，是不是应该清楚的说明到底？因为现在跟部会沟通哈都不算数了，好，部会政策很可能到院会，院会有一个大转弯或方向。我想前面大家在关心这个所谓公告期间，也是这个意思，就是说，那到底是不是院会决定的，或院这边决定的方向就这样？那16案这边是关于这个劳基法被纠正，好，那是第一次被纠正，好，所以我们这边三案哈，院里面其实也不错，也有来沟通了，好，那当时是讲说冻结六分之一，那专案报告可以做哈，那我觉得我们这边比较重视的是专案报告，就是说到底区段征收哦，学界一片哗然啊，本来不是不要尽量不要用啊，现在又说要把它简化了，三阶段变两阶段，那劳基法现在修完了，总统都出来道歉说啊修太多了啊，现在院长讲所谓先进符合时代需求的劳基法，那要全面检视盘点相关问题，那是今年还要再修吗？好，所以我们这边是真的很希望透过这样一个冻结案，好，六分之一，院这边也至少来沟通的时候说也可以了，好，我们本来是全部冻结嘛，好，那来做个专案报告，针对这三个事情，好，能不能讲清楚说到底院未来对于所谓区段征收劳基法是不是真的所谓重新盘整是真的要做吗？好，这个我想不只是立法院这边想知道。我想全台湾民众都想知道说那到底院长下个阶段他那个政策方向是什么。好，很简单说明，区段征收还是现在土地使用的一个现行的法定的制度啦，所以避免用也不是都完全不能用，那我们现在检讨的是说把它这个阶段化简是避免重复的审查，但是我必须强调目前这是在研议当中的一个精进的做法，并没有做任何的一个定案或者是架空所有的程序。院长我了解了，好，我知道，我只在跟他说明说，所以还没有定，我现在不，我把他讲完嘛，他讲完不是啦，我讲的是说我不是要秘书长现在来解释你这个政策方向，我是说这几个政策方向你是应该到委员会里面来啊，你只要同意这个方向就好了，你不需要跟我解释说到委员会来做专案啊，谁嘿把秘书长来委员会做专案、啊。秘书长，你刷屏我了啦。好了，重复最这个大阿哥有四天哦，大家还是心平气和，不过两天啊血压就飙高，不要啦，心平气和哈、哦。来，我重复最后一句，这个现在是在研议跟评估的阶段，没有定任何的时程，所以要做专案报告也没有任何的内容可以再做专案报告，这是一个研议的过程。第二点，关于第三下一阶段的这个劳基法的修法。其实很聪明的一个法律的谚语是说，当法律制定完的那一天开始就要再进行检讨，为下一次的修订做准备，但是不见得说马上会碰到，但是适时的检讨一部符合现在台湾社会体制所需要的劳动机制的这个法律是大家共同的期待，那如果这样大家有这种提问，那我们更有更充裕的时间，大家可以共同的讨论，所以下一个阶段应该是让大家更有时间更有机会来讨论这个内容，所以并不表示说现在下一个月或是明年什么时候会来做这个劳基法的修正，但是提出这个检讨的方向是行政院比较我认为是比较负责任的一个态度。好，嘿这样子的，好，来那个秘书长，我因为听完他讲这些，我对预算因为我的已经保留了没有关系哦，但是如果秘书长你这样的说法的话，那我非常想了解劳基法下一个阶段的修法你们现在评估到哪些内容要修，因为你刚刚已经说劳基法一修完之后你们为下一个阶段开始要做准备，那麻烦就是说也提供资料，这是额外的，就因为经过超野协商之后我要具体了解行的检讨，好，后续的检讨你们现在已经评估到哪些资料去进行后续的检讨，也请提供给我们各党团结。第二点，针对区段征收这件事情，
三阶段演绎成两阶段，这件事情到底有没有要做，还是只是在评估，还是不一定会做，还是说不确定，这件事情也要 交代清楚。因为过去民进党对于区段征收其实在野的时候是有很多的疑义跟问号，那你们现在要修正方向也并不是不行，方向上到底是怎么去处理，我觉得对外界也要说明清楚，这是我两个希望要求行政院有更清楚的交代的地方。那现在我也在讲了，来，我科这不来了，哦，不是连续你们学外形助文，你们来，我讲清楚了，这个预算只有1000多万，和刚才挑战都一样。那我假如说赖院长在什么时候讲过一句话，就要来这里说明，然后不然就要预算冻结，这个冻结不完了。行政院长对于某个议题他讲话，他已经他逻辑啊，我知道你们是想把计算征收废除掉嘛，要去修法嘛，对，那计算征收法可不可以让大家讨论嘛？那你现在针对哦，你一家公司三阶段变成两阶段，你就是不会计算征收法，这不这个，然后你对当任何人对赖院长有意见，下一期总执行马上来嘛，而且这是你这些议题都是，对国家大家也有基本的看法了的。然后党嘛，怎样？现在劳基法一部，这个也有劳基法适用所有的产业，大家也在想这个问题嘛。然后那一种有提到点到这个面向问题，因为代表马上要修嘛。那我实在讲，还有一个监察院，还台湾敢去修理，那叫我们要回应监察院以后，那要才能够冻结预算。这样的话，我是觉得哈，监察院的水准大家都很清楚啊。然后你要哦，好像看到监察院修理。就行政院就很高兴，那我们不认为这个监察院，这个他也是完全在劳基法以前在操作政治介入政治嘛，所以那家公司的从来这么多年来对行政业务费用，这1000多万要法制还有业务费用，行政要修多少法，你用那个未来什么法，现在先报告才给董事，那个根本你要问的董事情就去问就好了。你知道秘书长来问他也答不出来，那各部会有一些看法都难道不行？有看法就要来，要冻结预算，和你看法不一样都冻结预算，不应该这样处理吧？好，来，我是很有诚意，我是三个案子一次说明。对了，好，来，我有甚可谢回答？我把它讲完哈。好，我也没有提出说啊去说其他案子怎样，我就是讲得很清楚，因为。院目前的决策风格是院长在发动的，三阶段变两阶段，这个是很具体哦，不是说只是检讨而已哦。如果秘书长说啊没有这件事，那就来内政委员会做个专案报告说，你就算专案报告的时候没有这个事情完全不会发生。虽然我自己得到讯息，内政部是有在研议这个事，好，所以我就是说，我今天没有要跟你检讨，好，你的政策内容。因为我只是希望你到委员会来报告，到底院长讲的这几个事情，那也不是秘书长报告吧。不，让我把它讲完嘛。让我把它讲完嘛。就说到底会不会做？好、哦，会不会发生？啊，所谓劳基法全面的检视，好、哦，我们也知道说啊，这个是行政院的事啊，对不对？好、哦，我们立法院真的很了解说，说想了解说，那行政院未来的意向是什么？那、啊、我们这边那行政院也来沟通过，处长们也同意说冻结1/6来做专案报告，他们可以接受。好，那你这样三个案子就可以处理。好，好，那你如果不愿意像刚才柯总召这样子，那我们三个案子都下去表决啊。来，你们需要的吗？好，那个院长各位员哦，我是觉得还是要讨论一下，因为实在像这三个案子，一个是区段征收，那还有劳基法部分，但这个其实是区段征收有没有要修。有没有要改？其实，在内政部，然后劳基法是在劳动部。那我觉得体制上还是要回到，如果大家有意见，其实可以在这个部会那边去做沟通跟说明啦。那如果动处理在这边的话，其实那以后其实变成好像所有的政策的全部的，好像都在行政院这边。我认为其实还是应该回到部里面去啦。就是区段征收有没有要调整，其实内政部才是最关键的那个。意见，那你如果要报告，应该是从那边来做处理啊。更何况现在这个政策是不是这样走，都还没有定案，所以我还是希望说不要在行政院这边做这样的一个处理，然后给各位委员建议。我只是讲最后一次了，这三个案子啊，至少前面两个案子都是跟院长的决策风格有关系了。
好，你跟我讲说啊，那是内政部，那是怎样？我当然知道啊。可问题是，这个话第一次听到是从院长嘴巴讲出来的。好，那我们院长决策风格就变成说，行政院的发动就变很重要，所以我们才会在这个上面来处理。那也希望讲清楚到底未来方向是什么。那没关系，如果大家觉得这个，那我们就保留嘛。哪一句话没有这样子啦？来，我讲最后一句就好。好，我讲最后一句就好了。其实如果是这样，假设保留来报告，是由秘书长来报告，我认为秘书长的报告不会比内政部长的报告更来的有信任，所以我认为应该还是要回到内政部。同事，你先去就好了。那个行政院长来做专案报告很奇怪了，而且这三个都我没有。这边不是到，啊、不是院长。你的要求谁？他只是到委员会里面来谈说。啊，委员会。对啊，叫秘书长来谈说，那院长讲这几个政策方向。啊，现在院长就可以讲啊，把现在秘书长就可以讲，院长有没有这样的？是啊，你来做专案报告，还有询答的过程嘛？你这边解释，我的意思说，三阶段变两阶段这个事情，其实是有人在演绎了嘛？我跟讨论还来得及啊。跟院长跟各委员报告，有人急会出现院长来报告哈。来，我们讲内容很清楚的。冻结预算嘞。刚刚徐委员讲到一句话说，这就这个不能讲话。三阶段并两阶段是从院长的口中讲出来的。甚至是这样搞了、啊。像院长要讲出这个话之前，也经过相当多的深思熟虑，就像劳基法一样，院长跟多少工会领袖见面是外界所不知道的。但是即使院长讲出来的话也不见得就是这样的定案，他是在一个会议当中要求去做演绎，所以现在也没有确切的时程或是具体的内容。在演绎的过程当中，当然是放给主责机关、主责的部会去做相关更多更周延的演绎。那这个还在演绎的过程当中，我们这里也真的是没有任何的内容可以来做这个报告的。但是还是讲到那句话，现在在演绎过程当中，在评估过程当中，也希望委员能够了解。所以的阿伯还没有定案呢、啊。啊，所以就研议完之后，未来如果真的专出方案、法案，再到委员会啊。我就讲最后一次嘛。真的很优。所以秘书长就到委员会里面来谈说，那院长谈的这几个方向，要到他的进程是怎样？那就要到内政，是到内政委员会啊。到内政委员会啊，但是内政啊，所以你不要在这个、啊。如果是也是内政部长来报告，怎么会只有秘书长报告这个事情？我觉得这个体制上是不对的。这样体制上啊，你这边也有一个。劳动部的呢？回应然后来才做办法。他、啊、要怎么处理劳动部这个？那回应监察院以后才能够解冻。我把它讲，再讲哈。十五案是院长在最近讲的，说他要重新检视一部。好、哦，那时候报纸是头条、啊，对不对？可不可以全面检视？那到底有没有这个事情在做？好、哦，院长解释过很多次的，你让我们听啊。他上节目也在解释。我把它讲完嘛，对不对？然后第十六案这边是所谓是上次整个修法太仓促，对不对？好啊，这一次有没有这个问题？也是有一样的问题啊。所以我们这边只是要求说，如果现在决策风格既然改变了，院本部的发动变得很重要，那是不是秘书长来委员会针对这几个案子做一些说明？不要紧啊，那个对秘书长来讲都没有问题，但是这样要到三个委员会呢？他只要到内政来讲，回答你了嘛？啊，不然哪一个委员会？你说你到内政来讲嘛，好好的啊讲啦，咱蛮。我唔是好来讲，咱袂使检查你，哦，袂敢受理，但我们都回应了，那我们。嘿嘞。太省钱了哦。不要听院长。我来处理啦哈。有这一套了。嘿嘞。嘿嘞，有名。今嘛就是讲要到哪一个委员会讲哪一个主题，因为毕竟。对这三个案子做个说明就可以了。啊，也当个劳动部审查他们内政说明嘛？不是啦，那个内政委员，那个下会期开始，院长各部委首长都会要做施政报告，可以请那个劳动部列席都没有问题的。像这支持的问题太多了，相关的问题、啊，刚刚那个劳动部的问题怎么可能到内政委员会来报告？第二个不行了、啊，还有秘书长刚刚讲，这是正在研议中。都还没有定案，也还没有一个草案，就是、你怎么来报告啊？院长各位，他现在报告了，如果照这样的逻辑能成立的话，内政委员会主管行政院，全部辖下每一个部会都要到内政委员会来报告，啊、所有的都要问秘书长，可以代表每个部会所长做政策的决定，这样对吗？我们像台湾的体制会出问题。我们二月下旬大概就总执行了啊、哦，那大家针对这一些院长。
他提出的一些要改革还是要推动的政策，都可以问得很详细啦啊、哦、啊，你请秘书长、行政秘书长来做专案报告，很奇怪啦。我真的建议是，能不能在各部会，假设七段征收，我们就在内政部的营建署请他来做针对这个的专案报告啊，他一定报告之前，他会哎呐，请示院长啦哦，然后劳动部来做整个劳基法未来还要不要修法，就是院长讲的，那他也会请示院长啦，应该这样各自在各自的部会会比较好啦哈、哦，有命。院长，那我们就不要浪费时间，我们这三个案就保留了。好，我只是讲过。行政院来沟通过、哦、我们以为说那就是这个样子成案。那行政院嘛，等一下，你们可以接受秘书长，你可以接受冻结六分之一啊？你们的报告吗？保留就保留嘛。好。六分之一。好，顾问好，六分之一可以。好，六分之一可以。支持院长，院长刚刚的才是、啊。报告。啊，保留了。保留啊。来，那个院长，我最后一件事情拜托行政院好不好？就是说，因为他们当时有公告，就是说所有的法律案都要公告60天。那你今天如果你要破坏当时你们发的这个函的话，未来到底有哪些？那后面有排除条款，哪些原则你是要你要不要遵守？那哪些是不需要？后面有排除条款，排除条款拿出来给我们看。对，你们就交代清楚好不好？紧急状况不不，对院长，好那个院长，很清楚了。院长，我有话要讲。我觉得柯总召用这种方式在这里协商，我觉得真的很伤大家的感情。我最喜欢跟你好好聊。我把它讲完哈。但是哦，那个柯总，你们一直我可不可以把话讲完？讲话，我们又不能讲话，讲话还是他讲话的派。院长，啊，这已经好了，大家共得利嘛。来来。院长，因为这个公文白纸写黑字写得非常清楚，已经再查清楚了，这个都已经把它公有排除条款，每一项都有法律的规范的啊。排除条款，请行政院明确的讲排除条款是什么。没有关系，然后紧急状况，奇怪呢，起码。我今把大队全乱了，院长，这样我们会谈不下去。其实我们今天都很认真的在这边，可以测的，可以改成组，我们都尊重院长。其实我们监督的是行政院，不是民进党团呢，不是立法院民进党党团。那现在我们好像在跟民进党吵架，好像我们提出来都没有道理。我觉得院长这样我们会谈不下去。来，那个院长，我们都一直很尊重你的才识，但是这样子很困难。我已拜托一下啦，我们在协商大家啦，但是我们也精简啦哈。我们很精简，没关系。你那个文件，你那个文件交给行政院，行政院来查清楚有没有符合有这个相关的规范，院长好不好？这个好，我们来了解。院长，我把它讲完好不好？好。因为这个文件里面写的非常的清楚，我知，我地方都有讲过啊。而且这个文件哈，不是我甲讲了哈。因为这个文件也是林前院长当时公布的哈，那刚才林前院长已经离开行政院了嘛，我们不要老是提到林前院长了。有排除条款，那我现在就想要知道，劳基法这么重要的案子，为什么会在我们所有政策里面列为排除条款？哎，接着庄和球，我的阿丹都，那院长是当阁揆以后。进来议员总执行变形，每一个立法人朝野大家拢叫来盖，然后就来修。啊，下面而且他答应总执行完毕以后要提出来，有时间压力嘛。现在要修，有人叫他不能修，然后这个是要干什么？啊，答应你说一定总执行完毕要提出来，提出来要提出来，当然那个时间两个月怎么弄？我们14、15、16，有敏这边要保留吗？好，来17哈，院长是这样，我们也鼓励部会来说明啊，部会来说明的时候说啊，全动不行，那、啊、动六分之一可以啊，我们也接受啊，部会啊，但是不是行政院的，你这么理由嘛，你这么理由接受，行政院也来，这个我们是跟行政院谈的啦，我是说那没关系啦，如果要谈也不定算数，那就这样子啊，不，我们先保留了啊，到最后再整体再检讨一下了哈，来第17案有一个修正啊。修正之后，这个是行政来，立下。你修正的部分念一下好不好？来，修正的部分念一下。
行政院主决议。的修正的行政人事行政总处召集法务部、全序部人务公务人员保障及培训委员会等机关评检讨评估，终局判决应确定前机关自行审查机制，应基于人民权利。好，就一下就一样了，一下都一样。好，那我们这个行政有看过吧？可以照修正通过哈。好，那这个就修正通过哦。好。对啦，我得爱这种气氛啦。立法院大家水准这么高啊，脾气这么不好。来，再十八案。第十八案，冻结行市政及法制业务2,245,000元。专案报告后，经同意后，使得动议宣读完毕。啊，这个都是行政一都是市政及法制业务。那这个施政及法制业务，我们能不能都保留了？哈，最后再来看看要怎么处理了。好，好，可以，可以，没关系。可是院长可以请那个行政院秘书长说明一下吗？因为我们的新南向政策到现在其实没有很大的政策的规划跟目标，包括说我们在去年的新南向政策，有些国家的台商还必须要登报跟台湾的切除所谓的关系。厘清一下，可以跟我们说明一下新南向政策未来的规划吗？请秘书长来简短说明。新南向政策进行这一年多以来，行政院的评估是我们在这个阶段已经初具规模了，已经有初步的一些进展，包括新南向国家来台湾的这个观光客也相当的可以看到数目上的一个成长。那至于刚刚林委员所提到的那个那一次的一个事件，我想那个是在地方跟当地的地方的交涉上面是有一些认知上的落差，但事后也做了一些澄清。那因为那个不是行政系统的错误，所以我们这里也没有办法去做一个很详细的说明。但是就西南向政策所带领未来台湾新的经济的贸易的走向，以及我们现在所努力的方向，我们认为是对的，应该要持续的来推动，所以希望能够支持这个谈判办公室再继续在这个业务上的推动，谢谢。其实我知道说新南向政策方向是对的，可是呢，我们的南向政策的方向的目标是什么？我们要做什么？您只谈到观光客，我必须要说了哈，我们观光客到底是用补助去引观光客进来，还是如何协助我们台湾的观光经济可以去提升？提升多少？那为什么我们逐年很多饭店还是我们的观光的相关的行业，大家都哀哀叫，饭店常常在收到，我本身都会收到很多饭店直接传问我说，他们有很多床啦，很多沙发啦，很多那个弹簧床都要送人，表示我们的南向政策在推，如果推观光，你主要如果观光跟贸易的话，到底目标是什么？我只是我了解了，再说明一次，我是很重视但是说明秘书长也不是统合院长，我不够共识了，可不可以请我们行政院整个去整体性的规划？我也是为了台湾的经济好，我也知道政策是好的，那我只是建议说整体性去规划完。我了解，对，我了解。等一下，来赖委员。各位哈，这个案子其实，在内政委员审查的时候都有讨论了。这两个案子其实文字是差不多的哈。那我是建议，因为当时内政委员也做了一些决议，有冻结来做处理，那是不是我们就照内政委员会当时的来做处理？好，我们院长院长，我要一份资料，我建议这笔预算先保留一下，因为新南向的预算了，新南向我们大家不分朝院长，我主文金来都要公布掉，好不好？新南向政策不分朝野党派，大家都支持。这也是蔡政府重要的政策，每一年我们都看到各部会都有编列新南向的预算，从教育部到劳动部，包括环保署都有，卫福部也有，但是我没有办法，就是说现在院长秘书长刚刚讲到说，新南向有成绩，是不是可以拜托行政院整体会诊一下各部会的预算的编列状况，然后现在预期的效益，也让朝野各党团可以了解新南向执行的状况是如何，在各委员会他执行的成，因为我从各委员会我实在是很难看到，就是说成绩到底怎么样，因为他现在新南向他编列预算的方式是每一个部会都有，那我只看到他在执行，但是我没有办法去
平息到，就是说，哎，你这个政策在这个预算里面，在这个部会里面执行，到底有多少的成绩？听起来好像都是行政院在讲说，哎，成绩非常好，但是人民有没有感受到？国人有没有感受到这个新南向的成绩？所以，是不是我们可以请行政院一个礼拜之内，也把所有各部会的预算统整实施状况，然后到现在决算的状况，还有到目前为止预计的目标，预计的已经看到的成绩，明年度预算再给之后预计的成绩，那我们每一年编列这样的预算，那我们就给得很高兴，也不会去删减预算，也不会去冻结预算，我要这样的一份资料可不可以？好，来，结算什么时候会出来你知道吗？就我们只要一个礼拜弄结算没关系啊，我刚刚是指出说我要看到新南向，我没有反对了，柯总召，你不要着急，我没有批评。着急，大家问，大家问，我没调解，调解，我因为都问过了。院长，院长，院长，柯总召这样讲，我要抗议，你不要讲着讲着，我们在这边朝野直播，朝野协商直播，有没有讲的有没有道理？大家都在看，你这样子好像讲，我们都随便乱讲。好了，李委员，我让我和你讲说，我再讲啊，跟林立场委员报告一下新南向来台观光的部分哦。那过去来台的观光客虽然成长很快哦，成长到1000多万人，那但是因为鸡蛋都放在同一个笼子上，都是看中国观光客来，所以有很多未到计小变到外饭店外未落去，无到计小起到大家外去。那现在政府有很多的措施，包含说我们让国民旅游卡有50%是在地观光，不能去买东西，这个也有效果。另外就是说，对于这些中国观光客减少的部分，我们透过新南向国家跟日本跟韩国，其实来不止补足，而且还成长。这先跟你报告，去年底我们在那个发展观光条例上面，对于导游的国考，那也改到从明年1月要开始改到回到交通部来考。这个对于新南向的来台湾的观光客的语言的导游，其实有很大的帮助。我跟你报告一下，我们陆客来台哦，7个旅客就有一个导游啊，太伤多嘛。然后，但是新南向这些重点国家的语言，像马来西亚来台湾的，或者泰语来台湾的，4万多个旅客才有一个导游，还拢维护期啦。所以有很多的措施，其实已经看到成果了。那可能你们还没有研究到那么深，但至少国际观光客来台湾，不但补足，而且还成长，这一点你放心。而且包含这些导游的部分修法都完成了，起码你敢有来合商尔，无你也过来。加固的跨流行够了嘛？院长，这个案是我的，我把它谈完，我没有说坚持要怎样。我的意思是说，第一个，您刚刚谈的，我在去年也推了我们的协助新住民如何去，我们都您刚刚讲的，我通通有推了，不管是让我讲完好不好？因为你的公务嘛是点点听你讲，不管是协助导游也好，还是我们新住民如何进来，还是我们稀少语言的导游考照的辅导班。等等，还有导游的助理班等等，我们不管是公部门开的、私部门吧开的，我们一直都在做。我必须要说，不分党派，我们为了台湾，我嘛是在做。我必须要这么说了哈。那我说的是说，您讲的观光客好像提升的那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里面，我们都认同，我们都认同。但我必须要说，要有规划性的观光客进来了，有没有去消费的这种动机，还有我们如何去推动整体性的。我这个案可以，我们刚刚李彦秀委员讲的要的这些资料，我们整体性提给我，我是可以去做一个冻结跟提过来之后，我们解冻。我是可以同意，我没有很坚持。我了解。这个林立场委员其实也是蛮善意的哦，因为他的都是冻结案而已啦。我看你都，你18、19都是冻结224万啦哦，所以你也蛮善意，都是冻结，并不是删减啦啊。你是希望他们来做报告啦哦，那这样能不能这样子啦？你这两个案子哦，就请他们提书面报告给委员，因为我觉得行政院实在。也是蛮无辜的啦啊、哦，因为他是施政及法制业务，只有1124万。你看我们花了2个小时在这边讨论这1124，啊、哦，那他的问题又是在各部会的问题，又不是行政院秘书长能够理解。但是我们为了这个案子，已经讨论了将近1.5到2个小时了，哦、所以我是建议啦啊、哦，这个。行政院的施政及法制业务能不能大家所需要的包括
啊，亲民党党团，包括啊时代力量党团，还有现在立场委员提出的啊各项的资料，都请你们用书面报告提出给各委员，然后冻结啊六分之一啦，啊，然后书面报用书面报告会比你，因为他用他要来口头报告。他不会不晓得要到哪一个，因为这个分散，你只要一个南向政策就牵扯到五六个部会了，哦，所以你要来专案报告会有他的困难度啦。我们讲真的，尤其是行政院的，你如果只拿一个经济部来，你来专案报告你的预算，我跟你冻结你的专案报告，那经济部还会来嘞？那行政院是统筹，你叫秘书长来报这个，他报告不来啦。好，来政委，不是第一次了，都有了。那内政委会很聪明，他会处理的。不，我不能这样讲啦。不是第一次，你南向也有经济嘛？都有，南向各都有啊，都有，你怎么叫？不是，那个院长，包院长，那个秘，好来秘书长来。不是行政院会会诊，院长，我做三会诊。啊，所以我说提书面报告给你们。我做三点说明，第一点。西南向政策我刚刚已经讲过是初具成效，当然有很大的进步跟成长空间，这个要努力。第二个，除了观光客之外，我们在经贸的合作、人才交流、资源整合的分享以及区域的链接上面都有很多的进展。第三个部分，我们都有定期的由主计总处跟西南跟谈判办公室都有做西南向的执行情形，我们可以把这个执行情形用书面报告的方式送给委员会，好不好？因为你下一个案子第二十案又是这个科目了，好，也是1000万，然后又要冻结施政啊，也是我们时代力量党团提出的50万元呢啊，是书面的，是书面的。起码就是讲专案报告你要请秘书长。院长，来，我先说明好了，来召集人来。好，那个院长各委员哈，其实这些里面，因为包括李立场委员，其实很多委员都很关心西南向，在委员会你也做了很多充分的讨论啊。那当时也做了决定，就是很多部分都纳入到冻结起来，然后做书面报告后再解冻了哈。所以我是建议说，很多案子是不是就做并进去内政委员会当时的决议当中了？那这样，就是因为他这个科目才1120万，但是提出的问题将近有7-8个问题，那我们就请行政院针对这7-8个问题都提书面报告到内政委员会。好啊，同意之后，因为你专案报告要每一个部长都来到内政，那不太可能啦。那个我在内政委员会很久啊。我当然啦、啊，我自己也当过两届立委嘛，我都懂啦。听一下，部长当过。不是，我知道了，不会，秘书长啊，人家有行政院，他会诊各部会的意见啊，但是他还是要有旁边要有部长陪同啊，没有啦，不用部长，你不用陪同啊，他到时候他回答不出来，被你们骂，不，院长，我可能会待机啦。我们三个案子哈，其实最重要，其实是对行政院的决策模式有意见。院长讲话说三阶段变两阶段。啊、我们去问部长，好，部长搞不好说，你那个已经讲过了，不要再讲了，好不好？我要讲的是说，所以我们才会要求专案报告嘛。好啦，阿内伯，阿内很好。案子修到我们的这样子的检讨这个劳基法。嘿嘞，如果哈、哦、那个秘书长，所有的案子啦哈、哦，有关你们的施政及法制业务，按、啊、你来做一个。冻结六问题，你要做一个专案报告，针对所有的问题，他们会诊给你，你来跟他们做报告，包括时代力量有没有那个所谓的争那个三阶段改两阶段啊？他们各部就集中给你，由内政委员会来做一次专案报告，怎么样？我如果可以，那所有的问题，现在有一个司法委员会的。到内政部委员会去报，谁听得懂？把司把阿德别紧嘛，都把那刑事诉讼化了，别紧。那个就是全面书面报告提给你啊，你一并啊，因为1120万哦，实在讲叫人来哪个专案报告那也没有，就一个啦啊，一次啊，你好不好？啊，这个几个案子大家就全部冻结六分之一啊，包括亲民党、时代的三个案子，好不啦？好，来了，就是院长来了，施政及
就这样子。好，第二幕的十案到二十案哦，到二十案都是一样的啦，都是还有二三也是啊，二二三都是哦、啊，这个都是。院长，十三案刚刚已经保留了，我们就从后面的开始。那你只包括回等，那不是，那就是科目的呀、啊，同一个预算科目啊。就是整个科目啊，他既然有专案报告了，你的问题都可以在那里问他。院长没关系，因为我十三案，我是针对劳基法公告时间不够长。好，那十三案保留了，因为后面要表决没有关系。好，这个是我要凸显问题，这我要凸显。阿姨呢，专案报告就可以。这边总共有多少案？这边总共有大概十案左右了哦。如果冻结六分之一，但是十案哦。就来一次内政委员会会诊各资料给你，你来做一个专案报告，阿内很好。好，那院长只是我努力去尝试完成，但是恐怕很难满足所有委员的要求。我会想好，我努力尝试。这个要跟阿麦嘛，你就这个好或者不好。不啊，他们可以不必列席、啊。当然尊重院长的才是他们不必列席，就是把书面资料提供给你，你来做一些专案报告。好，那这样子的啊、哦，施政及法制业务啊、哦，这一个项下啊、哦，它的经费是1124万了啊、哦。那首提相关于这一项的删减冻结啊、哦，就改修正改成。冻结六分之一，那啊来做施政报告、专案报告之后，做专案报告之后，经同意使得动之，阿里好唔好？好 ，OK。二十二案通案呢、啊？通案不通案，通案就通案处理啦，通案就通案处理，那个包括在内啦，没有问题啊。通案就通案处理，好来，那二十三案来，哎、欸、一样的啦哈，二十三一样。那二十四案，等一下，院长，你刚才那一笔是18到18，是不是？不是啊，就是跟这一笔经费有关的啦。19案几项？在那一个预算科目里面呢、啊？院长，院长，因为你还是稍微宣告一下，虽然是同一个科目，院长，我都同一个科目啊，我知道，但是有一些施政跟法制的业务。我们认为有一些是我们要坚持，没有过你要这样处理没关系，但有一些是我觉得要你哪样要保留要可以。我刚刚十三已经留下来了嘛？第几案？第几案留下来？来十三嘛？讲清楚就好嘛。十九案。你十九要留下来？对，我们十九案也希望留下来，因为有些是太多的问题。就留十九案吗？对，十三跟十九。那前面的有没有？十三跟十九。好，十三十九。对。八也要留啊。八不要啊哟。这个都同一个科目啦，啦就同一个预算科目而已啊。表决你，我讲了十九买啦，够够嘛，不要紧。哈，十三十九，十三十九，十三十九，好，留十三十九，剩下留十三十九，剩下的就依照我刚才的裁示，刚刚院长的裁示啦，留三十九，因为保留啦，被标管啦，被标管啦，十三十九保留啦，啊，其他就按照刚刚院长的裁示啦，十九就是保留啦，好了。啊，二十一案撤案，等我决定安尼就好哈。二十二案并案办理了哈。二十三案也一样了啊。慢一点好。二十三一样啊，到二十三而已啦。市政及法制业务到二十三而已。啊，现在我国土及资讯安全业务来，那个来念一下。资通安全业务334万元冻结三分之一。专案报告后。专案报告并经同意使通知宣读完毕。那个招顺委员，啊，这个都将啊六分之一啊并同，迄来做专案报告，修改啊，这种行政院的啊，一样的啊，啊，麦哥来两道啊。不要紧啦，要来两道，我嘛是欢迎。无啦，哎，无意义，必须丢来家，让我们。我刚刚听了一下，你大概弄了11个案子，让秘书长来报告一次，那我们其实一次内政委员会哈，对，大概只有如果从早上到下午，了不起只有8个小时啊哈，我们也不会弄到11个小时，啊，一个案，
不啦，啊，以前那上个案，他只要说没有，上个案就没有了吧。你上个案已经没有了、啊。不是啦，我是讲一个回回应，啊，院长就没有这样的规划就结束了啊，然后人伊嘛讲啊。我想啊，因为包括徐委员刚才所讲，包括我们提的几个案子，其实我们都是在质疑行政院在整个决策的模式当中啊，所以根本都没有做任何的评估报告。我再讲一次哈，例如刚才在讲的平均地权，甚至于以前在讲的区段征收，或者是什么降低什么税什么等等，当然院长裁决我通通都尊重哦，你的裁决我都尊重的。我知道，可是我们经常性哈，就是有一个重大决策，然后新闻都出来了，可是我们正好在内政委员会在做报告的时候，我们问内政部长，伊嘛通通都不知道。好，所以我今天我想我们今天提这个案子的目的，我知道就是在这里。你不是要上当的钱，所以你冻结而已啊。哎，大概哈，那个行政院哈都人来疯了。一下子想到哪一个案子，就忽然整个都改变，然后我们前面我们所有的人民都一头雾水。我觉得这样子一个状况，其实对这些预算编在这里，我觉得是超级离谱的，因为他们有一个组在这里，可是连部长都不知道，等于说行政院跳过各部会的部长，然后就做了一个很重大的决策，然后也跳过我们以前说要必须要公告多久。所以我觉得，一天让他报告十一个够了啦，好像有一点点太便宜他了。够了，你为这案搁一天吼，这个也没有意义啦。咱委员也无遐济人，有遐济时间啦。这一个冻结六分之一啦，啊，并案做专案报告了哈，并前面的案子做专案报告了，多谢啦哈。好，院长，除此之外，我可不可以也要求有写一个主决议？因为这一笔预算呢，你来第25，你写一下，你写一下，让大家看。我说明一下，因为这件事情非常重要，因为长期我们现在这个是属于全国灾害救援都有相关的，就都有相关的一些政策。下一个案还是这个国土及资讯？25，你现在24、25一起吗？现在是24啊，24。好，那我25再讲。好，那就24照这样子啊，那进入25案来，灾害防救业务。报告院长，报告院长，各位委员。那个21案有已经有撤案了，有那个撤案的就撤案了，哎，那也宣告了。22案是那个派员出国计划已经有通案了，那个是不是就会？不啦，通案就依通案办理了，那个都宣告过，你再注意听啦哦，大家要注意听我的讲话啊，我的讲话太紧啦啊，啊这个都有记录哦。来25来宣读一下，灾害防救业务的。第25案灾害防救业务。577,000元，3-200,000元，冻结1/3，冻结部分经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宣读完毕。来，专案办员们来。好，院长，这一笔预算哦，这笔预算、哦，所以要小心在上。我希望要求行政院说明交代清楚。包括我们警察同仁也做了很多救援，包括我们消防局的同仁。警消的部分其实都做了很多全国性支援救援的工作，哪些到底是在他的本职责底下应该要做的，哪些是属于做功德的，我觉得要交代清楚。如果是做功德的，政府要求要做，该给的相关的，该给的一定 要有的相关的设备，我觉得也要补到足，否则你教他做功德不属于他本身的业务啊，没关系，你要教他做功德，你相关的一些后续的，万一如果后续出了状况有国赔，你相关的一些该有的设备，后续该有的赔偿，我觉得都要交代清楚，也因此25，我觉得这一条我要求保留，我也希望。行政院把整体警察哪些是他应该要做的业务，我们都之前我们都有谈，包括消防局、消防同仁、警消、义消，我警消应该要做，我觉得我们把它厘清楚，哪些不是属于他本身业务，要求要叫他做功德的，要拜托他也交代清楚，因为现在各县市警察、消防局同仁，他或许
该跨分跨的跨他职权应该做的，或许或多或少不尽相同，但是也有机会让我们中央检讨清楚，也了解清楚，哦，哪些是他本身应该做。也因此，我要求这一条哦，是不是先保留一下？那哪些是他本身又应该做的？以后要求保留，不要讲这么长，好不好？我要讲二十分钟再保留啊！不会啦，我讲话没有那么难听，我讲话没有那么难听了，我声音还不至于太难听了，多听一下。叶秀文，叶秀文，洪秘书长公这类业务是用在这主计啊，你们说明一下是用在哪里？那我们再来决定要保留还是不要保留。我先讲，因为这是我的提案。好了，其实我对要删减这个预算，我其实并不是那么想去删。难怪我坦白讲，我概不赞成。我唔得讲了诶，我坦白讲了。再好，我第一个，我并不是说目的是要删这个钱。对。但是啊，我觉得就像李彦秀委员所讲的，到底我们每一年要用多少功德金？好，然后这个功德金要怎么做？好，这个。无你莫我讲了，你这就无什么功德金卖安尼乌白讲。第二个，我讲，我们从1991年度到106年度开始，到这段时间，我们都有这些预算。但是我再举一个例子来讲，像前一段时间不是天气非常的冷吗？但是到今天为止，那些灾防，好，包括那个私募与规约涵害，我们也到今天要处理啊。没有，我觉得这些预算都必须要在一个，因为从1991年到现在，我们每一年都有这些东西，我们应该有一个制度，必须要在多少时间内把这些东西弄出来，而不是说当我们发现有问题的时候我们再来做。然后到今天为止，例如我们讲那个捕风捉蛇的事，我们在上一届我们都已经决议的事情，然后赖清德来当院长，一下子又全部都在改变。我们经常在很多的制度当中换了一个院长，换了一个位置，我们又再重新检讨，变成我们在整个的作业上没有办法有一个一定的制度来做这些事，所以让大家无所适从。我想我今天提这个案子的目的，我在凸显这些事啊。所以这个不要保留啦，这个你可以我可以把删减的部分把它删掉，但是冻结的部分我要，我们希望行政院能够对这个部分提出有效的方法来，而不是任由换了一个院长我们就换了一个方式。但是这个钱是用在哪里？搞不好跟你讲的那个方向不一样。删减的部分我们可以不用哈，我不参预算没有关系，这个可以修正。我们支持院长好不好？让他们解释清楚这笔预算是用在哪里。他跟用在哪里啊？说不定跟消防署你刚刚讲的那些又完全没有关系啊。来，你说明一下。谢谢。这个行政院的灾防办，他当然是从事一个比较政策性的统合的一个协调的工作，他当然不是第一线的去执行。第一线的执行当然是在部会。刚刚委员所说到的，比方说风蛇的业务，我们也一再的要求各部会对于他的这个勤务的训练、装备，甚至保险，都要一并的考量在内。这个在当初的协调会当中，我们都有清楚的内容可以做这样的。那个秘书长，我刚刚本席在讲的，你大概还是不太清楚，因为我们在上一届立法院就已经决议，他那个已经交给农委会。就讲得很清楚嘛，结果我们是换，包括林权院长在的时候都一样交给农委会哦，然后换了一个赖清德院长来，我们就忽然说大家一起来做功德。既然你好意思讲，我能不能这样？没有，他这个预算呢，我跟你讲的那个是不一样的，删减的部分业务内容嘛，预算是你的内容不一样。好，那么我们一样冻结六分之一的，请他们来做专案报告。啊，合并前面的一起专案报告。还要并哦？因为都是内政，这个是内政的啦。内政的啊。好啦，这样比较好啦，哈，冻结六分之一啦，啊，一样提专案报告后啦，哈。院长，我可不可以？也要求一份资料，因为我今天透过我们来，你要什么资料来？
好，因为我前两天才去参加义消跟警消的尾牙，我特别了解一下消防同仁的业务。就除了现在本身执掌地方上有一个特别要求，就是说配合地方临时紧急需要，那这个解释的范围就很广。刚才我为什么会说做功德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应该把本身警察同仁、消防局同仁到底哪些是职责，他的职责业务，我们把它厘清。就诚如刚刚招顺招委之前他所讲的，就是说之前已经有一些业务回归农委会，那因为现在后续那件事情功德说之后，到底哪些业务是回归到其他的，我们并不知道，所以是不是请一并请行政院把这些，因为这都是行政院主要的决策的政策，书面资料是不是在预算还没通过之前，好好，因为我们还有第二轮要回来嘛，哈，第二轮还要回，有一些东西我们要再决定要不要保留。好了，就把书面资料送给您，好，对对，送给各党了，让我们厘清一下，好不好？好了，好厘清了啊，好，厘清。那我们办好，我们王院长了。全国医疗总会总会长，好来，王院长当时都是动五分之一，好，就这样子啊、哦，动这六分之一啊，并前面的哦提专案报告来，现在2627是同一幕了啊，对，向委员会提出，同意是向委员会，这里文字是写向立法院，向什么？当然是向委员会，不是向立法院，向委员会啊，并前面的当然是向委员会，来，2627是同一个案子的哦。是同一个案子哦，同一幕啦，同一幕啦哦。好，报告秘书长，我要跟您说明，因为这两笔是我们社福未还的共同的意见哦。这针对于现在行政院食安其实不断出现问题，我们在委员会讨论非常多次。我想，我今天在为什么在您这个单位底下提出这些事情，也要求列管这件，我们在委员会里面提出来，上次从戴耀兴鸡蛋之后。还有佛派瑞的相关的事件之后，我们都要求要开一个全国性的食安的相关的会议。那这件事情在委员会也获得民进党委员的支持，上个会期照理说应该要开，应该是上上个会期就要开。那经过委员会附带意见，大家也都支持。为什么到最后附带委员会的附带决议委员会的意见，你们都可以不尊重？这也让我们对于现在各委员会所审查之后的一些临时提案的部分，我们都觉得没有任何列管的功效。那你既然身为行政院的秘书长，你跨部会的相关的意见，我觉得你们都应该要有一个随时列管单位，特别是食安是国人重视。程度非常非常的高，包括上次苏丹红的事件，农委会主委说这是单一事件，是不是单一事件？难道是你一个农委会主委说了算吗？那因为全国秘书长食安的管理有一个是在末端的管理，成品卖到消费者这边，一个是源头的管理，很多是在农委会这边。所以我今天为什么在你这个部会底下，在行政院底下提出这件事情，为什么我也认为整件事情应该提高在行政院这边，要求食安办要召开全国性，你要交代清楚，不管你的会议场所是要大要小，我希望可以看到食安办的功能出来，否则你成立一大堆专责办公室，我都不知道。每次卫福食药署的时候，他说：“哎，这个我们长官会跨部会的去做处理。”问题是我问不到农委会，那我只能透过食安办去做一些要求，至少一些全国性的会议，我可以看到各部跨部会的人，我们可以去做要求。但是为什么临时提案连民进党的委员也都同意？那你们都可以不遵守，那我们为什么要做临时提案呢？你们列管的目的跟意义到底在哪里？如果每个委员会大家讨论完之后，大家有共识的东西，有交办的东西，你们都视而不见，然后当作我们大家没有关注，就这样过去了，你们的行政业务怎么会推动得好？好，来，请秘书长。好，谢谢李委员对食品安全的重视，这跟行政院的立场是一致的。行政院的食安办是主责协调督导跨部会共同推动食品安全的管理工作，在政策面上做这样的处理。在去年12月中，食安办已经开过全国性的食安会议，当时有经过
网络的直播，也有完整的会议记录，也已经公告上网。那么会后我们可以把这个记录再送给委员会做参考，请委员。秘书长，那时候这样的一个会议，我特别要求，因为之前办过相关实案的会议，我特别要求这件事情的办理一定要足够的公告时间。第一，公告时间是让大家都能够参加；第二，至少社福卫环委员会都有机会参加。因为那时候连续那么多次，包括戴耀兴的事件，包括农药残留值放宽，后面还有一个苏丹红的事件，那后续又再一次的戴耀兴的鸡蛋又再一次第二次的爆发，几个农场又发生一些状况，那包括后续的普芬尼的事件，也因此我们才要求那一次的公告要办会议，一定要让大家知道，你们又自己偷偷摸摸办了。打算说这件事情，我怎么会偷偷办？你公告的时间有没有够？有没有通知我们社福卫环的委员？如果我在社福卫环这么久，我们特别在社福柯总章，我特别在社福卫环委员会，我有要求这件事情要让我们社福卫环委员知道，我们会列席参加。列不列席是我们的权利，但是公告至少，我们没有时间每天盯着。来跟院长报告，当时这个会啊，也邀请朝野的委员参加。那与会的，刚刚实案办的统计，有100多人参加这样的会议，各个团体我们也都有邀请参加。那会后已经公告上网这个记录，那我们也可以再把记录送给委员会，请委员来支持。好，没关系，院长，这两笔预算我要求保留，要表决这两笔预算保留没有关系。但是如果食安办、行政院都把这些食安的问题视而不见，打算大事化小，以为说你们这样处理事情，国人就对于你们处理食安的问题能力有信心的话，那你们就继续这样做下去吧。那个立场委员，27案，你这里有没有要表示一下什么意见？因为这个跟燕秀委员刚才也都提过了，看你有没有什么意见。他也都提过了，我觉得说行政院可以一并去做一个考量。那这样要不要就是说哦？我们其实大家是关心政策面呐。是的。哦，在统合各部会整合的状况如何？哦，也不是故意要刁难预算呐、啊。哦，那我觉得我们还是冻结1/6，因为这两个项目是一样的哦，冻结1/6。但是你至少要把书面的资料齐备、哦、然后送委员会，经委员会同意后使得动之啦。好的，好，谢谢。好，书面，好，书面，好了，书面，好，好不好？26要啊，26。这样，实案办把我当时的在委员会的临时决议，那保留了26案保留了，26保留啊，27案就这样子了，哈、哦。因为已经保留一个了，这一样了、哦、啊！来尊重院长的裁决。27案就撤案了。不要撤案了，没有，大家讲清楚。好，但是撤案，但提书面报告给你了。好 ，OK。好，提书面报告了啊、哦，给提书面报告给委员了啊、哦。经过委员会同意的。啊，好好，提书面报告经委员会同意后，使得动之了啊、哦。啊，把那个好。不啦，院长，这个在委员会审查的时候，这个有纳入了，就是有保留啊，是不是就照委员会那个，我们就保留待做书面报告后再解冻，好不好？对对，哦、好，就照这样处理哈。好，就一样，謝謝，好，好。26保，院长，我再重申是26保留，27改成主席。不啦，那个谁，冻结1/6啦，冻结那个立场冻结1/6啦，因为你1月份你说他还没有来报告，这个钱都不能动哦。你如果全部保留。动这那个报告后使得动之，他1月份、2月份他都不能动、哦、到3月哦，所以动这1/6啦啊，报告后使得动之啊，书面报告，27就是书面报告，然后报告完以后使得动之、啊，书面报告后，1/6啦啊，不你这么紧，别当当第一季他的钱怎么拨补啊？好不好？好 ，OK， 来28跟哈。28到31都是同一个科目了啊、哦。28是来那个说明一下来，他是啊，这边国民党党团是3减2000万呐、啊，千万、十万、百万、2000万呐、啊、哦。那并动还要再冻结1/10，那经提出相关检讨报告使得动之。那时代力量这边是。
全数冻结。全数冻结了啊、哦！那三十案，徐政委委员是100万，那检讨报告后使得动支。那时代力量，哎、欸，这个是一样的啊，一样的，为什么又减列？你已经全部冻，全部都冻结了，这个边减列就没有意义了。不，但是它是在同一个科目，你前面把它冻结，后面就没有经费。Okay. 我这边是支持减列2000呐，好，就是全冻把它改成减列2000，啊，2000万，好。那这个保留、啊，你的案子没有、这个保留啊。好，我这边就是29这边，29这边，好，全部冻结改。29、30、31就并28，以28案冻结2000万呐、啊。对，好，冻是减列还冻结啦。减列2000万，减列2000，五千四百万，5400，你个减，你个、啊、你个减列2000万的。院长这边要提一下哈，这个文宣哈，主要是12月5号哈，行政院的文宣，啊，你都有新的民调了，啊，就还用5月的，啊，行院这边来说明说，啊，他们不知道有那份民调，啊，那份民调是劳动部在做，10月、9月的时候大家都知道您发包了，叫做修法意向调查，好。啊，你这边来讲说你们不知道，我们觉得有欺骗之嫌呐、啊。好，所以我全冻，我觉得不需要。可是冻结啦，冻结啦，不是删掉啦，冻结2000万，然后提出冻结案都大家公平揭晓六分之一。我觉得哈，我的意思是说，因为哈不需要来做专，不需要来报告了，也不需要说明，因为就是那个文宣就是有问题嘛。好。啊、你是要减列还是要减列两千？冻结了，减列不啦，减列不行啦，减列太大了。院长，我减列了。院长，我请求能够保留这个科目的预算哈、哦，因为像这个两个提案当中提到说，有行政院主动刊登内容，包括60%的劳工本薪不足，这个是明显的是跟原意是不一样的。当时的原意是说。有19%的劳工希望加班，而且当19%里面的六成是想要增加兼职的工作，不是全部的劳工的60%，所以这个原意是不同的，是19%当中的60%的哈、啊。另外，刚刚徐委员提到的那个，因为行政院在做这个文宣的时候，劳动部的民调，它是在内部的处理，而且内部的参考，并没有对外的公布。他公布是在往后的时间、啊，秘书长，所以行政院没有办法将招标是很早以前就招标，而且做的是修法一项调查完成，你刚讲完嘛？招标并不是完成，而且他做好之后，他还在做内部的一些评估等等，他并没有对外宣布，所以行政院当然没有办法拿一个没有对外公告的这个民调的基础来说对外的文宣，所以我们引用的是既有的民调，所以并没有任何的欺骗之嫌疑，所以这个请委员能够明察，所以。那个之后还有各种不同的民调，但是行政院也没有在做其他的广告，是让社会来做公断的。谢谢。才有问题吗？你后来又有个民调，这个民调比5月还新，就你后来不愿意做，他还没有公布啊。你12月5号做的只是做，那你后面再买一波广告来做说有啊，我们有新的民调出来。我一说哈、哦，这个事情哈、哦，之所以我们会改简历，就是说这真的不需要说明了啦，说明都只是在。在这是今年度的预算、哦、对，今年度的预算、哦、那就减不是去年呐、啊。如果2000，那就减、啊。你如果减，我们是今年度107年度未来要执行的预算啊。来，院长各位，现在这样哦，因为政府很多的重大政策需要跟社会做更多的说明。那如果前面执行的部分大家有意见可以沟通了，但我建议如果用删除的话。这个后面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政府这么多状态，我们嫌沟通都不够了。你连行政院这个层级很大的问题。行政院这个建议做动就动就好了。开头出来做了广告是这个样子，就最主要的目的是要了解了哦，它的过程了哦。我建议一样冻结六分之一了哦，然后专案报告后，经委员会同意使得动支了，因为这是新闻啊。传播业务啦，好不好？好、哦，那28、29、30、31，因为这里面有3减100万也没有什么意思啊，3减80万也什么意思？啊，不然就这样子了，院长都3减100万呐，要3减、哦，用专案报告了。院长，好，我们可以提建议啊，你们可不可以接受？稍微再讲诶，会当接受未？我
我是觉得一定要有删减啦，要做惩罚啦，以后不要用行政院名义做这样的广告。好，删减一点点啦，50万啦、啊。这个习政会这边那个是100万啦、啊，啊，那个时代量是80万啦、啊。那啊，我们建议删减少一点啦，他、啊、也不要做到那报告、啊。这笔政策目的预算比过去几年都有向下修正的，你那种向下修正、啊，修正的。好啦，60万啦、啊，60万啦、啊。60万动辄1/6啦。院长，以前以往我们惯例都是动1/5，这是过去的惯例。第二，诚如刚才那个，你拢无咧听。我来跟研究委员报告哦，咱去年都拢动辄10%啦，一律啦，全部。院长，如果说、啊、今年动辄1/6已经是15%了。好，院长，好院、欸，如果这个单位执行业务执行的好。我们甚至不冻结，或他们说有道理，那、啊、都有道理。但是今天如果在野党、在野几个政党都认为行政院底下做宣传管理、处理新闻的，我们都认为有问题。包括你们在宣导一例一休，如果连蔡英文总统自己都搞不清楚、看不懂，他自己也都说一例一休太复杂，我自己都看不懂。可见你们自己行政院底下的新闻宣导、宣传没有达到实际的效果，然后包括。刚才之前徐国勇徐永明委员指出来那个民调的事情，我都认为如果只做这样的删除或动检，实在没有办法达到警惕行政院的效果。也因此，院长，如果我们说的没有道理，你可以说服我们，但是如果今天在野几个政党都对于这些预算有疑义，甚至他们确实执行有问题，那我觉得我们删的幅度或动的幅度就势必要稍微大一点，给他们一些警惕，否则他们永远不会记得这个痛。好了，好了，好了，动辄就是减了100万啦，不要50啦，100啦，啊，动辄1/6啦，啊，专案报告啦，专案报告后经委会同意使得动之啦，好啦，28、29、30、31四案就一并处理了啊，就并案啦。院长，30。院长一样的啊，院长在内政委员会里面哈，一家的动作就把阿都好严。内政委员会里面这一次税出删减的预算数哦，只删了450万，其实删的幅度在委员会里面删的并不高。我要跟他，你修港啦，修港啦。院长，如果这样的话，那这笔就拉出来统三再来处理啊。不要，哇，统三有统三的项目啊，统三反而会更少。上礼拜谈过了，已经删了147亿了。我跟你讲啦，动辄100万是照习政会委员的啦啊。那减那动啊不是删减呐，删减100万呐、啊、哦，习政会还蛮，他只有动辄100万而已嘞，所以习政会是100嘞，嘛好了，减了100啦，啊、动辄1/6啦，经专案报告后使得动之啊。院长，28跟29可以，那30我要求保留，30我要求保留。研究委员院长都已经裁示成这个样子，我还拜托院长说。慢下。王家三姐才动辄100万而已呢，30啊，对呀、啊欸，啊，我们已经动辄1/6了，比这个多，比他多哎、欸，而且还三姐院长，那对不起，我修正一下，我保留28案，嗯、那29跟30，我可以配合支持其他人的意见。好，那28保留了。28案我刚刚已经说明过了，这个是语义上的误解，不是这样的意思。不要紧啦，啊，保留了，保留啦。你说明的更清楚，让国人大家都可以了解。你们行政院一个宣传，怎么会被网友嘲笑成这个样子？政府要解决低薪的问题啊，不是靠加班赚取所谓的基本的薪酬。媒体在引述语义上的误解，不是他发言的讲者。啊，那这样蛮纠结哈。那等一下，我是不是讲个话？我先把名词讲清楚啊、哦。保留就是表决，那不，那麦克在讲理由。对啦，那讲清楚，保留就是。那我立场嘛，对啦，那我立场。那三点多少是1/6，对不对？对啦，对啦。这样讲个，好啦，再见啦。对啦，麦克讲理由讲得对。咱讲一个钟头还是一样的，一样。咱每当这个凸显他要凸显问题表决，这个是应该也是在野党的权利啦啊。28保留啦哈，29、30、31。删减100万，冻结1/6，经专案报告后，经啊、同意后使得动之。好，来32跟35也是同一幕了。32、33、34、35都是同一幕了啊。这个是营建工程，营建工程我们其实是有统三的。对啊。哎、欸，营建工程我们有统三的。统三要撤了。
那个燕秀委员，那就院长这个三十二就是刚才之前前面讨论到有关于院长的精华官邸的修缮，他那个已经说要来做专案报告了啊，刚才已经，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原则性的问题，就是说如果连行政院底下有关于相关的经费预算法的实施都可以不用按照预算法来执行，107年度的预算还没通过你们就先发包，更何况你所谓紧急，请你先说明清楚，也让各部会知道什么叫做紧急，什么叫做可以等一个月，好好什么可以叫做等两个月。燕秀委员，如果这样讲的话，燕秀委员，刚刚主任已经说明了，那个已经说明过了，刚刚都已经说明了，那个可以先发包没有问题的。燕秀委员，你保留看哪一个案子你保留来表决啊，剩下的哦，我们就依统三办理啦。好，我再问最后一个问题哦，这个案子绝标了没有？绝标了。十二月已经绝标了。我们刚才您刚才有回应，就是说您刚才回应陈怡杰委员说，我们预算如果我们东莞会底下告诉他说，如果是我们先招标，但是是预算年度过了之后，如果没有过，那就大家再去谈后续赔偿的问题。那既然107年度预算没有过，怎么可以绝标呢？你如果说有紧急需求，你通常会私底下再定一个约，说我们是100，我先跟你招标，我先跟你签，但是预算通过之后，如我们会负担，没有通过，那就会有赔偿的问题。这个案子107年度的预算还没有过，你即便招标可以，你怎么可以绝标呢？我的问题点在这里哦。啊，报告院长，刚刚还是限制性的招标哦。主席已经说明过，这个完全依照预算法54条的相关规定，而且这个绝标的内容有一部分，97000是在106年的预算里面执行的。秘书长，107年这件事情不是钱多钱少的问题，这是一个符合预算法规定。如果连行政院的预算院长的官邸都可以这样处理，上梁不正，难怪下梁歪嘛。各部会都可以随便乱留用嘛。不啦，我们这样子啦。我先讲一个啦，哈，我先讲一个。我若讲了不好，大家请大家补充哦。要管住就好了。我未使安尼做啦。哦，如果他的招标过程有违反相关的法律规定，那我们就依法办理啦。好，安尼好唔好？啊，咱唔忙晓。啊，如果没有啊，没有，当然就依法处理啊。安尼好不？好，那32/1我表决，留下来表决。啊，我们就留32/1啦啊。那剩下的我们就通案办理啦啊，到35啦啊。好，就通案。来，现在是就撤案就通案嘛啊、哦，那32/1这个要保留啊、哦、来36，来那个来永明兄，来给阿姨呢，快点动一波，爱练吗？要练一下，来，36。第36案，时代力量党团提案，要求行政院应明定各部会机关于尔后提出之预算编列，就首长宿舍装潢及家具之预算进行分别独立编列及明定预算上限，以避免浪费情势发生。宣读完毕。独立编列，这个说明一下。怎么上限？永明兄，这个很抽象，而且很困难、哦。那个后来哈、哦，有来讨论了文字修改哈、哦，来要求。相关各主管机关呐、啊，就行政院这一块要求，就原提案要求相关各主管机关应明定各部会机关，好、哦，好、哦，那啊这个部分，哪一部分？好、哦，有来谈，说明一下，好、哦，文字改一下，是不是？文字越搞越大，改一下，那个怎么修正？有没有？那个主意还，主意是说明一下吧。做什么修正？我们没有文字，各主管机关制定，要求各主管机关明定各部会机关。但是哈、哦，这哈、哦，部会首长的宿舍，你可以明定装潢要独立编列，应该这样子的啊、哦，应该是明定预算上限，哦，这个应该 OK 啦。但是你要列出什么装潢啦、啊、家具啦、啊，这个真的是没有办法，因为家具有贵有便宜啊。有时候临时坏掉还是怎么样，应该是永明兄，应该是他的预算上限有一个额度啦，这样会比较
因为我们自己麦公吼首长宿舍，我们自己家里我们都没有办法，每一年公瓜被开多少钱，你买什么物件？我们每一年整修应该不能超过多少，应该让它弹性，应该这样，应该要弹性啊，院长。那个所谓的设上限，因为每一个单位、每一个建筑物，报告院长不一样嘛，那个上限可能是统一规格化。国产署的来说明一下，说明一下啦，看现在办法是什么了。可以独立判定吗？来，跟院长、跟各位委员报告哈。第一个有关那个所长宿舍一次装潢的部分，在现在的要点里面有规定是每平方公尺9000。每平方公尺啦，哦，所以都已经有规定了。9000，对对对。那现在那个时代力量这边要求的，就是说要去明定那个预算的上限，跟在预算里面要单独表列，因为会涉及到预算法的相关的规定。那我想这个部分，因为刚刚其他委员有提到过，因为每个所长宿舍的屋龄的状况，还有所长在位的时间都不一样，其实很难是有一致的一个标准。那我想，那委员时代力量这边所要求的，就是说，他同样在国产署的这个相关的提案里面有，是要我们要求去调查各所长宿舍目前编列财产的状况。我想这个部分我们可以做得到。那在院里面这一个提案的部分是比较难啊，能够去表达他的预算上限跟预算的单独编列的方式。Okay. 这个在院里面是有修正一下文字的，看怎么样。好，我想每平方公尺不得逾9000元，这个是有一定的规范啊。为什么会把家具这些弄出来？就很简单，就前阵子我们找的中央印制厂厂长的，哦，不只是冷气的使用，不是电费而已哦，光是冷气的这个设备，哦。我想你们去翻新闻就知道，好，就说这些首长哦，因为你这个平方公尺不得逾新台币9000块，可是他花了钱，其实后来就花在别的地方了，哦，沙发啦、冷气啦这些东西，那这个其实还是要有一定的规范的，哦，啊，我们那时候就发现中央印制厂，啊，但是你现在只有为了一间中央印制厂啊，整个不是啊，因为我们只有中央印制厂的资料啊，那我们知道其他行政、其他首长宿舍他是怎样？其实哦，中央长成绩已经很低了。其实哦，一般首长宿舍，因为我嘛啊，这位过来修订了哦，他大概都一个最高额多少？每一年度你不能超过这个啊，让你有一个修缮啊呢啊，你要修缮什么？厨房有时候会漏水啦，什么一会那个都不在，就是讲很难抓你固定要在哪一项给多少钱呐，啊？好，哦，啊，冷气当然你若要买蛮贵块啊，有毛两万贵、毛三万贵、毛四万贵的嘞，啊，到底是当然你若买较好，会当用较久嘛。啊，你若要较歹，伊就用较歹，但有没有何时来报销，这个才是重点呐，啊。就是讲，你3万块啊，你报4万，安尼就袂使啊。你买日历跟买其他哈啊，哦，这个迄，那个叫做啥？一个做大块的日本的叫做啥？啊，哦，啊，大金呐，啊，那个价格就不一样了啊。啊，所以这个就这个哈，哦，啊，来赵顺伟来。那个，我想那个院长哈，谢谢你让我回来哈，因为我对那个徐委员的案子我没有意见，但是你对我对35万你说要并案，我有意见。哪一案？35万，第35万哈。35万啊。我讲完哈，院长，因为35万里面哈，大概行政院都还要买空气清净机啦、除湿机啦什么等等哈。那院长你知道哈，现在空气污染最严重就是左营。高雄跟屏东，包括你屏东也一样哈，哦。我们每天那个雾霾的程度啊，一年365天，大概200多天。啊，他们也应该编这个预算啊。对，所以我提了一个主决议，院长，我把这个话讲完了。好啊。我上个月去参加我们左营胜利国小的运动会，结果所有的小朋友通通都戴口罩在做运动会哈，哦。然后高雄市议会。在上两个月也做了一个决议，因为我们一年365天嘛，230几天是有问题的，就不安全的地儿，红海，所以我们又做了一个决议，说冬天跟秋天不可以办运动会，啊，小朋友的没法照啊，你知道吗？所以我正式提了一个主决议，我希望行政院都可以买，
那我们这些小朋友更应该要买。啊，那个是地方政府要付要出。我没有，不是地方政府，我觉得我们有前瞻计划，也有那个，我们教育部有蛮多。那你就另外再写主决议、啊。我有写了一个主决议。没关系啊，我们这个就、哦、那就到最后再来处理啊。主决议里面我就把这个内容也在。那个是在要是行政还是要教育部？我觉得在行政院就可以提出来了。行政院没有钱啊，应该在教育部了。那行政院在整个的政策上面，哦、他们可以去支援，请他们。你拿给他们看一下。我把它念。主决议，我想想。我把它念完哈、哦。哎呀，就是没有行政院，他有这个法制、那个法规什么什么重要政策、重要政策的一个研讨。我们希望在全国红害地区超标的地区啊，哈、哦。优先购买空气清净机，以及优先评估室内活动中心的新建。啊，否则你像高雄屏东，咱这囡仔都唔免跑运动场诶。那、啊、你讲运动场是室外，啊，你讲一个东西室内。对，因为他们室外没有办法弄，因为不要冲动。你不要，没有关系。来，那个柯总召，请你不要紧张，也不要那个哈。你听我讲。你这建议案就通过就好了，不要再讲了，好不好？哎、啊，你别改支持啊！你看你跟你换地上，啊，你别支持，你就讲你搞我支持的，好啦，你按那个攻击下很大声，我会惊啊！改支持原因嘛，哦。对，因为这个部分真的是很需要，尤其是空气清净机跟活动中心哈。五一至二一共就通过了哈。那个院长报告。这里虽然是建请行政院，对啦，但是诶名词名称哦，名应针对头前卖下个要歹看啦，好啦，不是他说前面建请行政院针对重灾区尽速采购空气清，行政院没有这个预算可以去尽速。你行政院在你法规上那个重要政策上，你去做宣示嘛？哎，秘书长。好啦，我已经送你很多越南，因为每一个部分哈预算有，特别教育部预算有限。那我知道这个一定要主计处，行政院要去协调预算，所以我们要放在行政院。啊，我建议啦哈，是不是安尼啦？咱这大家拢该和谐啦，卖甲讲全什么？咱全国也进入毒气室，啊嘿，不是在你室外这里买啦。我知啊，好啦。好来好来，来政委，我这边补充报告一下。那个院长，我是在爱护你的家乡啦，要不然你可以把它改成全国已经进入空污红害超标等级。我咧改啦，头前这里买对，根据监测资料，全国地区空污红害超标至中小学，安尼啦，根据这开始啦。啊，头前一抓，迄是爽的尔，迄无意义啦。无啊，迄不是哦，迄是咧甲你斗相共咧，院长。啊，人都伊都要甲支持通过啊。好，谢谢啊。我二十年前咧高雄上班的时候，迄阵高雄的空气比即摆较歹啦。啊，我觉得要怎么写，我就写中性一点。对啦，啊、都没有人认为是毒气室啦。啊，另外跟黄委员报告一下，就是说空气清净机这个用在室内哦，你讲啊，要让囡仔会走会跳的，你啊要用迄空气清净机要创甲囡仔会走会跳的吼，迄敢若。海水污染，你被用滤水器赶快呢？那不太可能做得到，而且它后面耗材很贵。你就算中央补助了这个硬体，它后面要换那个什么滤网哦，我来跟电信户哎哎叫，好好护为忌啦。哎，郑运鹏委员哈，大家一起想办法。哎，郑运鹏委员，我邀请你到我们高雄来，你去看看他们怎么参加。啊，你都唔知啊，所以你爱听阿胖啊。还最拢未，最拢哎，拜托啊，一年365天，260天没有办法呼吸新鲜空气，对啦。如果这样，我们自己行政院那个空气清净机也不自己也不要买嘛。啊，就支持是不是？哎，拿个机器啊，这边讲啊，那行政院这种机嘛，卖对啦。为了你维护孩子的健康，我们都支持。他的机器压啦，机器压啦啊！好，谢谢。这里，但是从根据监测资料这边开始了哈。好，来修正，我们就通过了啊。来，阿鬼的第30几案。等下，36案这边。哎，36。我这边要提哈，就前面我们只规范。来，36不是要给他说明吗？对，也是装潢。那有你们文字上有没有什么修正？因为哈，这个厂长是怎样？2月花8万块换冷气。8月又换7万块，再换一次冷气。好，我把它讲完嘛，我把它讲完嘛。说为什么提这个案子，就是因为家具跟家电这一块没有规范。然后11月再买3万元床垫，然后全牛皮沙发8万多，所以我们才会说，你除了规范你这个所谓，这个一次性装潢每平方公尺9000块之外，你的家具家电这一块，好，要不要也有所规范？
啊，还是你们觉得无所谓？来说明，来那个，来郭参事来说明一下。那个每一平方公尺九千元这个上限规定，大家都是清楚的啊。对，那么 我们现在问的是家具家电这一块啊，是那各机关一年买两次加冷气啊。各机关职务宿舍的首长的职务宿舍，它的屋龄状况是不同的，所以还是要，我不是跟你讲吗？是他实际的状况，一年可以买两次冷气，一次买个八万元，然后八月再买个七万元。那你觉得哪个宿舍状况需要买到十五万元两次？安利啊，对于这个案子哈，看我们行政能不能接受，不能接受，我们修改一个文字，啊，两个并案去表决就好了。不啦，你那修改文字他就同意了啊，修改文字啊，你好，那这个先，你就赶快修改，等一下。对啊，我的建议就是说，我不是要跟你去表决啊，我只是说，你如果这个事情有发生，那你们可不可以做一些规范，对不对？你那个请修改一些文字啦，符合能不能接受吧？不要啦，好，修改文字，然后再给时代力量看一下啊。第三十六先保留修改文字啦啊。来啊，三十七案。OK， 我这边也。我都很快了，我不会去耽误大家时间。三七、三八、三九，到四十，全部都跟资通有关系的。对，然后呢？是同一个类型的案子，所以行政院这边有来沟通，可不可以讲一下你们意见？好，来，行政院来，三七、三八、三九、四十四案来。治安的问题，谁要来说明？我们只希望这个，这个部分从三十七、三十八。三十九一直到四十，对。那么，因为治安的问题大家是重视的，行政院也极力在做。那我们能够向委员会来提出专案的报告，书面的报告。书面报告好不好？好不好？改书面报告好不好？你这个四个案子提示专案报告，而且是治安的，不为过吧？啊？安娜。啊，来的时候不是同意吗？治安这个事情，书面报告没关系的，书面报告可以了。啊，专案呢？专案不行吗？书面报告了，书面报告。你们来的时候同是同意专案哦，四个案子都同意做一个专案报告。可是你的资通处现在在你下面嘛，对不对？对啊。怎么样？好啦，不要。那必啊。不啦，你们要赶快啦！请资通处来做专案报告。好好 ，OK，OK，、okay, 好 ，OK， 那就这三七、三八、三九、四十就并一个案子啦，哈、哦，并一个案子。哎，那个有名，那就以三十七案做底就好了，因为后面你就包括在里面了嘛。对对。好、哦，所以就以三十七案做主决议啦，不要三个都主决议啦，好不？就把它结合在一起就好了。好，我们把它修成一个。好，修成一个了哈。好，来四十一。这个、哦、我讲一下。好，来，这个县会已经开始哦，会发生史上没有发生的一个预算审两次，还审不完。每个案子都来专案报告，那个啊，那稍微控制一下，有书面就可以了。我要用书面呢，我要到底是在有点效力好不好？那个那个，我用书面就好了啊。啊，我好多有，这治安管理法我们还在审查当中嘛。来，那个四十一案，那个行政院这边，那个就是建请行政院应审慎规划耐震评估及后续补强作为，并掌握执行进度。可不可以？可以。可以。可不可以？好，那个四十一案就通过。来，四十二案，也是主决议。行政院立即督促相关单位发函各县市地方政府进行调薪，啊，这都有调的啊。中央政府、地方政府调薪薪资应在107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通过立即办理，并应尽。好、哦、啊，这个就这个应该没有问题吧？好，好，好，没有问题啊、哦。好，那就通过。看到这个最健康了。来，四十三案。文字修正了。修正。文字修正。修正通过啊。哦好，那就修正文字可以哦，可以，这照这个文字修正通过，可以稍微念一下好不好？有啊，他就是原因要求行政院一个月内规划任务编组网站什么专区，就成立依据会议
日期等资讯公开，并随时更新。哦，您这一下个只车我拢看无啥哦。并你规划完三个月内完成，以及共同参与，怎么样？行政可不可以？可以。定期公开不行，是不是？就啊，这个你们修正是讨论过了，啊，那就通过就好了。没关系，我只是随时更新。好，来四十四案撤案。哦，是四十五案。院长，我讲一下哈。好，来讲第讲几案？四十四。好，来请。他们要沟通有撤案能力啊，为什么不可能？但是我要请那个行政院来说明一下，他就跟我讲说有提治安汇报了，那会尽快拿出具体的办法。那现在情况能不能说明一下？谢谢。好，来请说明。谁要说明？治安处。这是曾委员的提案，很重要哦，赶快说明。他撤案已经对你们很好了，是谁啊？治安处在下面。哎呦啊，再省预算就要上了，怎么在下面呢？治安处，快点。他说，因为要有提治安汇报，我提出来之后说，他们已经有提治安汇报。OK。那我想了解一下。好，那这个等治安处上来了没？啊，来了来。处长。就在省预算，你就要在这边，哎，什么？埋伏啊。四十四来。不是撤案啊，但曾委员只是想了解一下而已。他说那个有提治安汇报，那很快的措施会出来。那现在进度是怎么样？可不可以说明一下？这个现在在治安汇报里面在。跟委员报告，那这个案子我知道是在治安汇报里面有在处理这一件事，而且就那个部会的分工有做讨论。好，谢谢啊、哦！你看曾委员对你多善意。来四十五案，建请来您念来。四十五案国民党提案，建请行政院应整合既有南部生物技术中心及南部育成中心资源，谨慎评估未来需求，以避免重复投资并发挥重效。宣读完毕。怎么样？同意。好，同意的通过。四十六案。46案国民党提案，要求行政院应于两个月内就稳定物价及改善国内薪资环境、劳工权益等提出检讨改善报告。宣读完毕。两个月了啊、哦，改两个月哈。院长，这个我们想要保留，我们要这个要表决一下。啊，这个要通过，要该支持的，你要保留。哦，这个支持，这四十六是不是 ？OK。四十六啊，这个都要跟你支持的。好，这个好。两个月，来47。47案，国民党提案为保障原住民族土地权益，行政院应责成所属机关查查原住民族委员会以公告之传统领域范围内，有无征收超过20年并未使用之公有土地，如有应依据土地征收条例第9条规定返还原住民土地，以保障其土地权益。宣读完毕。这个怎么样？好，那就通过。土地要还给人家，有没有？通过哦，你看啊，来48。第48案，国民党提案，建请行政院确实落制定国建国造之政策目标，拟定国建国造政策之执行计划，并设置专案办公室，确实掌握各单位之造建其成进度，落实提升本国相关产业之造建技术能力。宣读完毕。来48案建请怎么样？啊，建请来。好，那就通过。49案。49案，国民党提案，要求行政整合各机关、各地方政府之需求与资源，尽速媒合并推动扩展，协助各地方政府增设非营利及公立幼儿园，以减轻民众育儿负担，刺激生育率成长。宣读完毕。好，那就通过。好、哦，怎么样？啊，这个本来就是要做的、啊，行政院当然要整合各机关、各政府的需求与资源，而且尽量要媒合并推动，扩展协助各地方政府增设，这个当然是很重要。这已经在做了。哦，这个很正面的，我们要支持啦。这已经在做了啦，这已经在做了，真的。那个秘书长，49案怎么样？改建几案了？同意。49案同意。好，50案。50案，国民党提案，建请行政院集中协调国安会暨国防部，尽速厘清其属性，以为工厂管理及避免未来遭占用，难以收回处理。宣读完毕。好，这个可不可以？50案。49、50案。好，那就通过。来51案。51案，
时代力量提案，建请行政院会同渔业署等相关单位出面为渔民代位求偿相关损失，以维护渔民权益。宣读完毕。啊，这个应该可以啦，啊、哦。有修正，修正，哦，有修正，有修正。修正，修正，修正为积极协助，积极协助渔民求偿相关损失，以维护渔民权益。宣读完毕。好了，修正可以吧？好不好？好，那修正通过。五十一案。他的五十一，他的修正通过，修正通过嘛？好了，那个没有关系的。来，五十一之一，五十一之一，时代力量提案。五十一，我请教，时代力量哈，中央政一百一进入中央政府总预算案，挂号前任委员会提案。我们现在没有前任委员会。不了，你现在去看第几案？五十一案呢、啊？不是啊，应该是总预算案，不是前任委员会那么啦。这么老前任委员会？提案就好了，总预算案提案表了，好了，那个全委员会这么不方便了，好久没有了、啊。那个就授权，那是不是议事人员他们有的？我们把他说那个没有全委员会就划掉了。那个助理主任要教导他一下嘛。来，以后请这个柯总召去时代力量当助理好了，但是要一个月300,000。哈哈，没有。来，五十一之一，五十一之一案，时代力量提案，行政院对于私立幼儿园相关补助政策计划，绝不得作为幼托公寓公共化之一环，而赖清德院长欲推行之私幼公共化方案，行政院应于三个月内将推动时程相关评估报告及拟定之政策方向送交立法院宣读完毕。这个不能讲。来，这个行政里面怎么样？这个。文字上这样表示说，行政院对于私立幼儿园相关补助政策，绝不得作为任何，我想这个是对于行政措施上面的这个执行跟选择是一个很大的。那要应该怎么修正？你们可不可以修正一下，让时代力量看一下？这个本来没有案，我们文字修正一下再送来，好不好？再来讨论好。院长不用吃个饭，来给你啊！咱都现在都撑过了，俺这边已经好了。好，难耍，咱都要休休休半两钟，好不好？我未吃，一定晚上未吃，必须定晚上未吃。我未吃，不要紧啦，但是哎，已经快要结束了。这里五十一之三已经通过了啦，啊，五十一之二，就刚那个啊，五十一之二，对对。黄伟呢？没有了。没有，那是宿舍的。就刚黄伟那一案。OK， 51之3，五十一之三，亲民党团提案，为保护儿童健康，原要求行政院应立即督促教育部会同环保署订红害强制停止上户外体育课之统一标准，宣读完毕。啊，五十一之三，有看吗？我们能不能这个在环境资源部再来，没关系，因为我们是要求行政院，就是应该要督促教育部会同环保署啦，所以我们希望行政院还是能够有个积极的作为，好不好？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没有太大的一个问题，因为为建情卖要求啦，原建情啦，好不好？建情啦，好，要求改建情啦，安内德也塞啦，好 ，OK， 那就修正建情通过了啊、哦，那五十一之一。有明，你这一案怎么样？修正文字，您别提不？我们先处理36，好吧？36的文字。36，好来，回到36。36就是家具啦，家具啦，家电之类的，要不要有一些规范？行政拜托，这后面这讲，我原提案要求行政院及所属机关就首长宿舍装潢及家具循预算程序编列。选预算各机关呐、啊，下一个各机关。好啦，可以啦，你只是要针对几个少数几个比较。啊，行政其实都管得很严呐，其实嘛，管足严的，我知影。中央印制厂就发生这种。啊，但是中央印制厂它属于。检举的嘛。嘿。啊，附属单位已经管卡袂掉，好了，那修正通过了 ，OK。好，来修正动议来宣读。来修正第36案，修正为后段宣正，原提案要求行政院及所属机关就首长宿舍装潢及家具，中间那个文字可
可循程序编列，以避免浪费情势发生。宣读完毕。循预算程序。循预算程序。OK 了，好了，好，好来，那五十一之一呢？五十一是什么东西啊？那个私有的啦。这边讲的意思是说哈，改一下，再改一下啦，改一下再来啦，好不好？改一下。你的这些政策，你虽然会补助私有，可是你不能作为你前面那个，哦，又托公共化的一环啦，啊。两个政策应该是要分开来看，好，就是到底院里面对于这个政策的方向到底是什么？一下说要公共化，一下说要补贴私有啊，这两个东西有时候是冲突的。你补贴私有，你就很难公共化啊。好，这个正在。还是研议当中，我们朝向一个准公共化的这个方向。对了，所以你在文字上看，但是如果这样子限制的话，就变成我们在选择像，不是，我是说你说公共化的时候，你当然有你补贴私有这块的，可是两个不能作为同一件事在做了，你这个会冲突的。但是也不可能说一方面准公共化在这样子啦，这样先保留，你们修正文字沟通之后哦，院长。院长，这个我们在教委会是有讨论过了哈。事实上，这个政策当然还在草拟的阶段，还没有定案哦。但是呢，这个双轨是因为呢，我们需要有一些族群是要所谓的这个公共化的托育哦，比如说公托或是非盈利幼儿园。可是还是有不同的家长的需求，那他可能现阶段选择私幼，因为我们现在的这个公托跟私幼的这个托儿的比例啊，哈，还没拉到这个我们理想中的5:5了哈，或者是4:6了哦。现在一般这个名额看起来是3:7了哦。那所以呢，现在政府呢，我知道也在包括教育部、包括行政院都想要积极的推动这个托育的这个公共化的政策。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在进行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面，我们不可避免的一定要把私幼纳进这个托育公共化的一环了哦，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就是让不同的家长的需求或不同的幼托园所的发展，我们都希望能够推向公共化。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不是请行政院要把文字修正一下，再这样子再来讨论这个提案呢，好不好？这个先保留啊，等你们把看文字能不能调整啊。所以行政院的部分啊，这是最后一案。我们就先保留啊，然后等修正文字之后，经时代力量党团以及各党团看过啊，同意之后再我们再处理啊。好，那下一个单位是原住民委员会啊，来，我们休息20分钟啊，大家用个餐。因为多好，一点啦哈，不知道。半天了吧？
那个幼儿那个要给谁？他现在。